尊敬的各位领导、各位专家、各位嘉宾，亲爱的线上线下的同胞们，大家上午好！在这充满活力的9月，我们齐聚在美丽的历史文化名城长沙，共同迎来第4届湖南省人类辅助生殖技术指控研讨会暨第2届湘亚生殖前沿论坛暨第4届子宫内膜容受性新进展学习班的盛大召开。我是本次会议的主持人赵静，非常荣幸能够与来自五湖四海的医学同仁们一起探讨辅助生殖领域的最新进展和未来的发展趋势。在生殖医学的道路上，总有一群人一起卓越的智慧和不懈的努力，带领我们克服一个又一个的困难，不断挑战医学高峰，为这个领域的发展做出了巨大的贡献。今天我们也邀请到了我们的大会主席我们生殖中心主任李延平教授做开场致辞。李教授作为我国辅助生殖领域杰出代表，在子宫内膜容受性这个临床研究以及在基础研究方面具有非常丰富的一个经验。李延平教授是中央大学湘雅医院生殖医学中心主任，是1级主任医师博导，是担任中华医学会生殖医学分会委员、国家辅助生殖技术管理专家，湖南省人类辅助生殖技术指控中心主任，长期从事这个生殖医学的医教研工作，在这个学术方面做出很大的一个贡献。那么最为突出的就是我们在2017年率先研发了子宫内膜容受性这个基因检测工具 ERT。李教授先后主持承担国家及省部级研发课题，一共有30多项，发表的论文可以说只有上百篇，影响力非常大。接下来呢，我们就以热烈的掌声欢迎我们的大会主席李教授来给我们做开场致辞。尊敬的各位专家、各位同道，还有我们线上的同道的朋友们，大家上午好！味觉山下静，时序比新秋。9月的长沙热情似火，我们迎来了第4届湖南省人类辅助生殖技术指控研讨会以及第4届子宫内膜容受性新进展的学习班。我是本次大会主席李延平，在这里我代表组委会向远道而来的各位学者、专家、同道们表示热烈的欢迎和诚挚的感谢，谢谢大家。今天上午呢，是我们一个关于ERT 的一个研讨会的一个专场。那么我在这里回想起我们这个 ERT 的一个研发的一个路程啊，目前的这个场景还历历在目。就是我们第一次怎么去想到要去做这样一个研发这样一个 ERT 呢？是在2017年的一个我们科室的一个例行的学习一个例会上面，我们请来了医康基因的陆世佳博士，他来的目的呢是给我们介绍 NIX 的这个项目。他就讲到了这个 NIX 它可以通过他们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微量的一个检测 RNA 的一个技术 MALBAC 技术，可以测到很微量的 RNA 这个培养皿里面的 ARNA 做无创的这个 PGS。说实在的，当时我并没有对这个项目很感兴趣，但是我对它这个技术特别感兴趣。为什么呢？当时我一直是在做这个容受性的研究。那我们做容受性研究，我们要找这个窗口期，在那个时候我们用到的最先进的技术嘛，可以说当时就是做到了是做内膜去插电镜下面去转看导引突的这个情况来确定这个窗口期。那我想到，那你如果能够测到微量的 RNA， 那么我们是不是通过它的这个技术，能够测量到我们宫腔液里面的这个 RNA， 然后我们去找到一个 marker 来确定我们的这个窗口期的时间呢？所以在这个会后，我马上就跟陆博就讨论了这个问题。那可能两者是一拍即合，他也觉得这个是个非常好的事情，所以我们在当刻那一下，我们就决定了要去做这样一个事情。那我们很快就把这个立项了，但是实际上做起来是非常困难的。大家知道，我们要准确的找到这个点，那么整个的这个容受期，还有容受前、容受期，还有容受后，那么还有我们知道增殖期、分泌期，那么增殖期、分泌期当然它的这个变化是很大的，因为前面的这个学者做的就是 LH 加2天和 LH 加5天，或者是加7天，LH 加7天这么长的一个间断去做这个去找到它的这个基因的差别，那是很容易的。但是我们希望能够在更近的这个几个点里面，比如说 LH 加5、加7、加9这3个时间点，去找到它的这个差异的基因，然后我们去辨别出这个窗口期，这个是非常难的。因为我们在前期我们招募了42个单纯的是这个输卵管因素，而且有过公认妊娠的这些病人来做这个建模。我在这里其实我想我们真的是要非常感谢这些病人。大家想到他要取3个点的内膜，一个周期，在3个时间点他来给我们取内膜去做，同意给我们做检测。我们当时就是给病人唯一的一个免费的检查，就是做了一个电镜的一个检测我们这些病人非常的配合，所以我们42例病人做完以后，我们在18年把这个模型终于从子宫内膜的角度建立起来了。建立起来这个模型以后，但是大家可能最开始用的一批老师可能知道，我们真要取3个时间点去做这个容受性的检测。但是我们非常好，第1例病人
我们做出有差异，就是重痔疮移位的第一例病人检测以后，按照我们的这个 ERT 的结果去做移植，马上就怀孕了，然后在18年就促成了我们的第一个 ERT 的宝宝。然后我们又经过了2年，怎么样把这3个点去变成1个点，太麻烦了。所有的中心都觉得一个病人要取3个点太麻烦了。后面我们又把这个模型优化，到了2020年的时候，我们开始优化，就改成1个点，就是我们现在能够用的1个点，就能够找到我们的窗口期，然后指导患者做胚胎移植。后面我们又接着又去做了这个腔叶的，就是我们最初的目标还是要做宫腔叶的，做到无创的这个 ERT 来指导我们的这个移植。那么这个模型其实现在已经基本建立完了，然后我们等待着我们能够更进一步的去验证，让它更准确来指导我们的临床。那么目前非常高兴就是这个已经在我们全国有189家的中心都和我们合作，有这个在使用这个 ERT 的这个技术来做这个指导我们患者的这个移植。我们在2023年是我们的这个中华医学会的主委黄慧玲教授这个牵头的一个多中心研究，有11个中心的研究，这个研究结果也出来了。我们的这个 ERT 指导的是反复重置失败患者的这个妊娠率，11个中心的这个平均的妊娠率是50%。这11个中心还有一些中心是没有按照我们的小时点去做精确的移植，那么按小时点精确移植可以达到60%，这效果是非常好的。所以今天我们这个主场就是专门来研讨这个ERT 的一个临床应用的过程。我们非常荣幸请到了我们全国的很多知名的专家，他们在这一方面有非常宝贵的研究经验，同时他们还有很多的研究成果来给大家一起分享。然后呢，我们在最后我们还有一个讨论的环节。那么这个环节里面，大家可以和我们的专家面对面的交流。我们在使用的这个过程中间有哪些问题都可以来交流。我相信通过今天一个上午的我们的研究，一方面我们希望这个ERT 的工具使用的更好，同时我们的研究团队也在这里。那么我希望这个根据能够更进一步的优化能够帮助到更多的患者，同时也帮助到我们的临床医生能够更好的去使用这个ERT 的这样一个工具。希望最后我祝大会能够圆满的成功，也希望大家通过今天的会议也收获满满。谢谢大家。感谢李老师的精彩致辞。刚才呢，我是认真听了，从 ERT 这个 idea 的提出，以及我们整个这个从3点到1点到无创这个过程还是很艰辛的。李老师的这个讲话这个见解呢，是为我们大会定下了一个很好的基调，也为我们的学术交流和合作也指明了方向。我相信今后我们不断的深耕这一领域，可以将这个技术应用的更好，服务更多的患者。接下来呢，进入我们的学术会议日程呢是非常的精彩。我们将深入探讨子宫内膜容受性研究的最新进展和挑战，请各位嘉宾继续保持热情，积极参与到接下来的议程中。本届 ERT 研讨会，我们有幸邀请到了多位国内生殖医学领域的专家，与大家一起分享交流。今天莅临现场报告嘉宾有来自中山大学附属第一医院王琼教授。因为时间关系呢，我就介绍完，大家一并欢迎鼓掌。来自于中山市博爱医院林秀峰教授，苏州市立医院陆庆霞教授，昆明安吉尔妇产医院倪仁敏教授，中安大学湘雅医院杨天利博士和益康医学技术副总邹央云博士，与大家一起分享子宫内膜容受性研究的新进展。非常感谢各位老师的莅临，谢谢大家，也欢迎各位与会的同道们在百忙之中来到我们的学习班的现场。接下来，我们就把宝贵的时间交给本次研讨班的第一位分享嘉宾，来自于中山博爱医院林秀峰主任。下面我介绍一下林主任。林主任是主任医师、硕士生导师，担任中山市医学会生理医学专委会主委，中国妇幼保健协会生理保存专委会委员，还有广东省医学会生殖医学分会常委，广东省妇幼保健协会生殖保健专业委员会常委还有很多的重要的这个学术兼职从事辅助生殖技术临床与科研工作20多年，承担与参与省部级课题多项，在我们的国内外重要的杂志上发表了多篇学术论文。下面有请林主任。非常荣幸来到这里跟大家进行一个分享。其实的话呢，我们中心呢做的时间做ERT的一个时间的话不算很长，大概19年开始。然后呢，今天的话呢，我就带着我们的一点点小经验，然后呢跟大家进行一个抛砖引玉。希望后面的话我也是带着学习的一个心情来跟向各位专家一并的讨教。然后今天我带来的话，主要是一个精准的一个个性化胚胎移植对我们 RIF 的一个患者的一个临床结局的一个改善。首先，我给大家分享一个病例，这是一个31岁的一个女性，她是再婚同居2年没有避孕没有怀孕过来进行辅助生殖的。然后呢，她在本次婚姻之前的话呢，她是曾经是自然的去怀孕过3次，然后也是进行了一个流产的。
然后他本次主要是因为一个输卵管的一个因素进行一个住院。然后他的很标准的一个病人，然后卵巢功能也是正常的一个反应，预期正常反应的。然后呢，男方的一个精液的话呢，只是有轻微的一个肌精症。然后呢，所以我们也是针对这么好的一个病人，我们也是常规的话呢进行一个长方案的一个处理哈。用药的话呢也是非常的简单啊。然后促排了以后，因为他确实是一个预期高反应的一个病人，所以呢他获卵也是比较多，然后呢有15个。然后它的由于我们是预防一个 OHSS 的一个发生的话呢，进行一个胚胎的一个全胚冷冻，然后它的胚胎质量的话呢也是非常的高。然后他看着这么好的一个病人，我们信心满满哈。然后第一个周期的话呢，就进行一个自然周期的一个 FET。然后呢，他的这个病人的话呢，排卵也是非常明确，内膜在 B 超形态下的话呢，形态也是非常的好，然后是一个8.4A 的。然后我们进行了一个常规的解冻移植了一个4A 的胚胎，然后很可惜他并没有怀上孕。然后呢，我们常规在我们中心的话呢，如果是第一周期没有怀孕的话呢，我们会让他去做一个宫腔镜的一个检查。然后这个病人的话呢，做宫腔镜下去也是内膜没有发现什么异常，尤其他的那个内膜炎的一个标志物的话呢，也是阴性的。因此呢，我们也就进行了再次移植。然后我们考虑到还是用了一个自然周期的一个移植，毕竟她之前是可以自然怀孕的，而且非常顺利的还是怀孕了3次。然后呢，我们依然是排卵之后的话呢，进行黄体转化，然后进行一个胚胎移植，也是 4A 的，但是依然没有怀孕。这个时候的话呢，后来病人没有过来，然后呢，到他再次过来的时候，我们追问他为什么那么久都不过来的时候，他告诉了我们他在2020年4月份的时候就发现了一个结核，然后呢，他是进行了一个抗结核治疗，然后完整治疗完之后停了药，半年了，然后他才过来的。然后这个时候的话呢，我们就考虑。它的那个因为前面2个周期都是用了自然周期不行，然后我们就进行了一个 HRT 的一个周期的移植，然后我们呢常规是用了那个普加勒递增的一个方案，然后呢在这个在移植的一个周期准备的一个过程中的话，我们发现它内膜稍微薄了一点啊，然后呢，所以在这个过程中我们也是用到要添加一个外涂的一个雌激素的一个情况。然后呢，毕竟它在移植转化日的话呢，那个内膜还是可以接受的，因此呢，我们就进行了一个移植解冻，这次是移了2个胚胎啊，2个胚胎的话呢，因为病人觉得他前面移1个胚胎不行，他就认为是数量不够，所以他就要求移2个胚胎的内管。然后呢，移植了以后还是没有怀孕，没有怀孕的话呢，我们也常规进行了一些免疫的检查，一些常规的免疫项目的话呢都没有问题。然后呢，这个时候的话呢，我们又再次觉得，因为它的内膜比起它第1、第2周期的话是稍微薄了一点，然后考虑到它有一个结核的一个病史，然后我们就进行了一个宫腔镜。再次的一个检查，就发现了它有一个宫腔粘连的一个情况，然后我们的生殖外科的话呢，就进行了一个宫腔粘连的一个电切，然后放置一个球囊，然后呢，这个经过复查连续3个月的一个复查的话呢，它都已经恢复了，认为宫腔粘连已经起码它没有经过治疗以后已经改善了。然后呢，这个时候，但是病人呢，他还是觉得不放心，他然后又听到的一些病友就说有种植疮这个，当时其实我们也是没有让他去做，因为我们第一个反应就是你都怀过3次了，然后你应该种植疮是没问题的。然后呢，但是病人说不行，我移了这么多次了，我不差这点钱，我还是要做。结果做出来的话呢，出乎意料之外，他的那个种植疮是156个小时的。然后我们是因为为了更精准的进行那个种植疮，虽然我们知道做种植疮的一个检测可以是自然周期，也可以是人工周期，但是我们考虑到自然周期的话，每个病人他有可能他的那个排卵的时间把控不好把控，所以在我们中心的话，所有种植疮的病人都是用人工周期。然后我们用人工周期的话呢，依然是选择一个递增的一个方案。然后呢，因为也考虑到之前用普加勒然后我们又换了一下，用了芬马通，然后呢是一个递增的一个1粒QD， 然后呢就1粒 BID， 然后2粒然后添加到2粒的一个情况。然后呢，我们的一个我们是转化的时候。那个鼠标不看，转化的时候的话，我们会记录它的一个时间，因为在申请单上也会有，然后我们也会记录它最后一次的那个打黄体酮的一个时间。我们基本上呢是要求病人是打最后一针黄体酮之后，至少都2个小时才会取检的。所以呢，我们就进行了一个检测以后，它是那个就是获得的结果是156个小时，那就是它足足推后了快2天的一个情况。然后呢，第4个周期的时候，我们就参考 ERT 的方案。我们基本上呢都是完全复制当时做 ERT 的一个情况。然后他做 ERT 的时候是月经第几天开始吃药，我们也是在准备移植的那个时候也是第几天开始吃药。然后呢，它的一个转化的各种药的一个用的时间也是
同样的一个复制。然后呢，但是我们因为考虑到它是156个小时，我们会在第一针黄体酮的一个时间的话就算好的话呢，所以这个病人算到他是第一针的时间是晚上11点进行一个黄体酮的激注。可能，但是病人他其实执行力还是蛮强的。你要求他多少点打，他真的就是那个点去我们的急诊去执行。然后呢，这个病人的话呢，打完针之后，我们就按着他的一个黄体转化的时间156个小时进行移植。结果非常意外，她真的就怀孕，而且是顺利的一个分娩啊。然后的话呢，这个病人也很神奇，她生完以后呢，她突然又自己怀上了。突然自己怀上以后的话呢，但是呢，她又是肌瘤流产。肌瘤流产的话呢，当时是有胎务残留的一个情况。然后结果呢，她在23年9月份的时候呢，就又做了一个宫腔镜。当时的话是重度的一个宫腔粘连，重度的一个宫腔粘连的话呢，也进行了一个宫腔镜的一个治疗。然后呢，治疗完之后，她要准备生2胎，然后再过来移植。这个时候已经距离她取检已经快3年的一个情况。当时我们也跟病人交病情，我们说有可能你过了那么久，然后你又有一个重度粘连的一个情况，会不会你的种植疮会改变？不排除，因为你毕竟你的种植疮的移植的时间是相差比较远的。然后这个病人说，反正我已经生完一个，第二个的话我还是相信种植疮的那个时间。然后我们还是依然是进行一个按种植疮的一个压梯的方案进行一个内膜的一个准备。然后这个时候的话呢，因为它内膜确实有点薄，然后考虑到它有过重度粘连的一个情况，所以呢我们也加了一些宫腔灌注的一个治疗。然后呢，它转化的话呢，依然是按照是156个小时进行一个推算，所以呢，它是晚上10点30分进行一个黄体的转化。然后呢，我们中心的话，对于一些3BB 这样子的一些胚胎的话呢，我们后来因为做了一些质控，发现呢，它可能如果按照按4AA 这种级别的时间去解冻的话呢，它的成功率不如提前1天进行一个解冻培养1天，然后再移植。所以呢，这个病人呢，我们就在他推算他的移植时间是3月18号进行一个移植，但是我们3月17号的下午就把他的胚胎解冻了，然后培养到18号，然后进行一个解冻移植。然后当时的话呢，他的内膜移植当天内膜很薄，只有5.5，但是他目前还是在怀孕之中的，非常顺利。所以这个病人的话，我们都觉得很神奇。然后呢，下面的话主要我从几个方面讲一下自己的一个体会。首先是种植疮哈，我们也知道我们的一个胚胎的一个种植的话呢，首先就是说要有一个好的一个胚胎以及一个内膜是在这个窗口期啊。然后呢，影响这个窗口期的话，包括我们现在很多的研究，包括有激素啊、细胞因子、黏附因子等等的这些调节。然后呢，但是它的一个时机的话呢，它是不确定的啊。然后我们的一个胚胎的一个着床的话呢，包括有我们的已知的是在胚泡在子宫内膜，包括一个迁移定位、粘附还有子宫内膜的一个蜕膜化的一个反应等过程。然后呢，它的一个成功的话，包括它有胚胎的一个侵入性，以及我们子宫内膜的一个接受性的一个紧密的一个合作。所以呢，它是有一定的一个时间的一个时期，就像我们种东西它肯定是在好的季节。虽然现在有反季节的一些蔬菜水果，但是我们依然认为就像中医所说的，依然是当造的一个当季的一些才是最好的。然后呢，也查阅到就是最早关于内膜的一个研究的话，胚胎是怎么研究在内膜里面种植的话呢，其实在1959年就有一个长达17年的一个研究，那追踪了251名的一个育龄女性。他们呢是切除子宫的，但是切除子宫的时间估计是在排卵之后的3周之内。然后在这些病人里面的话呢，就发现有34个的话呢是看到了一个受精卵，而且是从输卵管2个细胞一直到早期的一个蜕膜的一个17天的一个绒毛卵然后呢，他们发现了在这些胚胎里面的话呢，它有一些是紧急粘附的一个状态。也有一些是完全已经是种植的一个状态，有发育良好的，也有发育不良的。所以呢，后续很多的一个研究在这基础上的话呢，就最后得出我们现在所熟知的人类胚胎就在排卵之后，它是第7天去到我们的一个内膜里面进行一个胚胎的一个种植。然后我们的一个反复种植失败的话呢，其实大家也在座也非常的熟悉，我也不过多的一个解释。但是我们所熟知的原因里面，包括很常说的免疫血栓前状态，还有我们的解剖的一个因素，还有我们胚胎的一些因素，尤其还有就是我们的子宫内膜容受性然后我们的一个子宫内膜容受性的话呢，它是存在着就是说有一个提前或者推后，甚至是缩短。因为我们在做的过程中的话，发现你不得不相信，有些病人的话，他就是好像打个比方，他144个小时加减1
加减1，我们看到很多的话呢，它可能是142或者是138加减3是这样，但是有病人的话，他可能就真的加减1，所以这种情况下，我们是严格按照就落在这个点上面，我们基本上就都是不看他那个加减，除非我们确实移植的那个操作不好操作的时候，我们才会在这个范围内。大部分的话，我们都是他报告出来是144个小时，我们就落在144个小时帮他移植，效果还是很不错的。然后我们也知道，我们的一个种植疮影响的一个因素的话呢，很多文献也有相关的一些研究探索，包括我们的子宫疾病的因素哈，像息肉啊、宫腔粘连，看我们刚才的那个病人宫腔粘连啊，还有一些子宫内膜异位症啊、薄型子宫内膜啊、内膜炎等等，甚至呢我们的一个输卵管积液，还有多囊卵巢综合征啊，还有其他的因素，现在也提到的一些微生物群的一些紊乱，它的一些致病机制的话呢，基本上就是免疫的一个失衡，还有就是子宫内膜容受性的一些标志物的一个异常的一些表达，还有呢就是炎症的一个环境的以及异常降低的一个氧化应激反应，还有我们的一个参与细胞周期调节的一些因素，也是引起这个内膜容受性的一个改变的。然后我们的一个检测的一个方法的话呢，其实一直都是有在不断的去探索，包括从组织学上面，我们以前就是靠病理啊，最开始我们没有做 ERT 的时候的话，我们也试过找病理科，就是说做一下内膜的一个磁运激素受体啊，那些也是做过，然后还有呢就是超声最方便了，无创就是说包括内膜的一个形态、厚度、血流啊。这些的话呢，都有相关的一些研究，以及呢，分子生物学的一些标志物的一些检测，还有形态学，就像刚才李教授所说的，他们做的一个电镜下的一个包影图哈，还有呢，就是说我们现在最多的就是一个omics 的一个研究，就是说一个主学的一些研究，这些主学的一个研究的话呢，其实都是高通量的一个技术的基础上，然后去开展，包括我们所熟知的一个基因啊、种录主学，还有蛋白主学、代谢主学等等啊，他们的一个随着基因技术的一个发展的话，对我们的一个研究打开了一个很广阔的一个天地。然后，因为我们的一个内膜容受性的一个检测的话呢，研究发现呢，它在不同的一个时期，它的一个基因表达的话呢，那个表达谱是不断的一个动态的一个变化。然后呢，从而就可以找出一些基因，就像ERA，其实我们一开始的话呢，我们中心也是接触过 ERA 的，当时的话呢，因为是西班牙的一个团体，它针对的是238个基因的一个表达，但是我们做过一小部分的一个患者。结果呢不太理想，所以当时其实 ERT 推出的时候，我们还是带着一个怀疑的一个态度去进行的一个尝试的。因为呢，当时 ERA 的话，它给出只是容受期、容受前、容受后，并不是给我感觉就不是说很精准的，就是说可以时间相差12个小时都有可能的。所以呢，我们就后来在依康他们的话呢，推出的一个是ERT 的话呢，主要它的差别当时也是介绍到，它是用一个 RNA 的 seq 技术的话呢，结合一个机械学习的一个方法，然后呢找到最佳的一个时期，而且是非常的精准。然后呢，因为它是一个大数据的一个研究，所以呢，随着它的一个越深入的一个应用的话呢，它会越准确的一个学习模式。所以呢，它的我当时从第一次拿到那个 ERT 的一个报告的时候，他们出了2份报告，然后呢，一份是在只表现出种植容受前、容受期还是容受后这样子，但是它另外有一份报告的话呢，就是有精准的多少个小时。后来呢，我就跟他们说，我说随着我们应用的一个病例越来越多，然后我们后来就说你不用发前面那个容受前、容受后，你直接就发时间，因为我们用时间的话呢是非常的一个效果好的一个情况。所以呢，我们总结了我们自己的一些数据，在前段时间的话呢，也发表了一篇文章。然后呢，我们是根据我们中心的一些数据，因为我们中心的话呢，其实病人也从病人的角度来考虑，我们不是说3次以上的移植才是反复种植失败，我们基本上是2次以上，然后呢是2个优质的一个囊胚，因为我们中心优质囊胚率还是蛮高的，所以移植2个优质囊胚都不行的病人还是考虑有问题的。然后或者是4个优质的一个卵裂期的一个胚胎，还是没有怀孕的话呢，就进行一个ERT 的一个检测。总共的话呢，就病例对照跟研究组的话呢有387例，然后其中的话呢是做了 ERT 的有115例。然后我们的一个纳入标准的话呢，基本上是年龄是小于48岁，然后体重指数是18到25的，然后还有就是一个不明原因的反复种植失败，然后内膜是大于7mm以上的。
然后我们的一个结果的话呢，基本上这部分病人，他除了就是移植之前的一个失败的一个次数的话呢，有显著性的差异，就在使用一个 ERT 组的话呢，它的失败次数是多一些的。因为这部分病人的话呢，他两组的一个正态分布的话呢是有点差别，所以呢，我们的一个选用的一个比较的话，主要是以中位数。然后的话呢，我们其他的一些指标都是没有统计学差异的。然后这115名的患者里面的话呢，他在容寿期的一个大概是40%，然后呢非容寿期的话呢，大概就占了60.9%，就大概是60%。然后呢在这个通过做了 ERT 进行一个精准移植的一个患者的一个妊娠结局的话呢，ERT 组的话呢是显著的一个提高，比不做 ERT 组继续移植的一个病人。然后我们的话呢，移植基本上是以精准的一个小时来计算。然后当然我们也比较了一下，就是说在容寿期跟非容寿期的一些患者，他与常规的一个 FET 的方案进行比较的话呢，如果是在容寿期组的话呢，它的那个妊娠率的没有显著性的一个差异，但是我们看到它还是有一个上升的一个趋势，就是大概升了10个百分点。然后如果是在非容寿期的那个组别里面的话呢，它的一个妊娠率就是明显的一个上升了，可以去到60%。其实就跟刚才李教授所提到的，就是说如果精准移植的时候，确实它的妊娠率是接近60%的。然后，所以我们呢就认为在ERT 的一个病人里面，就是说可能很多反复种植失败的病人，他的那个种植疮是移位的。然后呢，如果我们是用一个精准的小时的一个个体化的一个移植的话，有可能是可以明显改善这部分病人的一个临床妊娠的一个情况。但是呢，通过我们这么多年的一个做ERT 的一个经验，我们虽然我们很认可，就是说反复种植失败的患者的话呢，通过做 ERT 可以对于寻找他的一个病因的话呢有帮助。同时呢，一个精准的一个移植的话呢，是能够改善一部分这些病人的一个妊娠结局，同时也带来了我们很多的思考。包括我们的种植疮是不是一成不变？就好像我第一个病人提到的那个案例，他从他的那个第一次移植到他第二胎的一个移植的时候，他已经过了3年。因为我最记得是西班牙他们的 ERA 的时候跟我说，他们的一个有效性大概就是半年，就是说如果时间长了，你要考虑到它的一个可能就有改变了。参考的意义可能就受损，所以呢，但是这个病人的话呢，确实随着2胎、3胎的一个开放，我们有一些既往是通过 ERT 怀孕的病人回来以后，我们也陆续收到这样子的一些案例，他确实又按着他的一个既往的 ERT 的一个结果去移植，他又是怀孕的。然后呢，还有就是内膜的一个损伤对种植疮的一个影响，好像这个病人的话，他有过一个严重度的一些宫腔的粘连，他这个种植疮的话，好像似乎并没有改变。那究竟是我们这个病人他的一个自然怀孕？它是本来它能够自然怀孕，是不是它的那个胚胎在输卵管的运输的过程中，它是不是自己都已经把它的那个时间给延缓了，所以它到达它的一个种植疮的子宫的时候就推后呢？究竟是什么原因啊？它自然都可以怀孕的情况下，它的种植疮跟我们的一个移植是有这么大的一个差别，这些都是给我们带来了很多的思考。所以呢，我也希望呢，就是说向各位的专家，然后进行一个学习，然后也希望今后在这方面能够做一些研究。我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谢谢。接下来第2位分享嘉宾呢是来自于我们市中心的天丽博士。天丽她的简历很简单哈，但是我要给她补充一下，她是非常优秀刻苦的医生。她发的文章呢都是聚焦于子宫内膜容受性尤其是 ERT。此外呢，我觉得最重要的是她以独立的第一作者在 HRU 上发的 review，是关于脂代谢和子宫内膜容受性的。接下来有请天丽。感谢我们的主持人对我的美言。今天也是很开心能够站在这个舞台上啊。首先就是各位尊敬的领导、各位专家老师，还有各位生殖同道们，大家上午好啊。我是来自中南大学湘雅医院的杨天丽。感谢大会给我这一次分享交流的机会。今天我想分享的一个题目呢，很简单，就是 ERT 在个体化胚胎移植中的应用。我今天将从以下4个方面进行展开，我都是以一个问题的形式来进行展开的。首先我们看第一个问题 ，ERT 的可重复性怎么样啊？早在2013年 ，ERA 团队呢，他们就通过7名进行了一个2次取样的受试者去评估这个工具的一个
可重复性。可以看到，最短的取样间隔是29个月，最长是40个月。但是这7位患者他前后2次取样的时间是是一样的，而且他们的结果也是高度一致的。随后几年呢，大概是在2019年吧，这个 ERMAP 团队呢，他们在29名用了人工周期进行一个 ERMAP 取样的这些受试者们，去探讨了这个工具的可重复性。那我们可以看到，这29名受试者，他是来自8个生殖中心，他们的首次的一个取样的年龄呢，大概是在41岁，2次取样间隔的平均天数大概是423天，也就是1年多。以下这是29名受试者他们的一个完整的一个结果展示，也可以看到他们是高度一致的。那看到这2个研究，我就在想，那我们 ERT 的可重复性怎么样？于是我就搜索了近几年我们中心的病例，我罗列了这些受试者他的首次 ERT 年龄以及2次 ERT 的结果，其后移植的胚胎情况和妊娠结局，还有间隔时间。这里我先展示的是第1位到第7位受试者，可以看到我们的1号受试者他的首次 ERT 年龄是34岁。第1次的 ERT 结果呢是 P+5容受前，移植了4BC、6BC 没有怀。在间隔16个月之后呢，他再次进行了取样，还是 P+5容受前，这一次移植了4BB、4CB，得到了一个单胎活产的妊娠结局。随后这些患者还有很多结局可以看一下。好，这是第8到第15位受试者的一个结局可以看到我们后面都是给出了一个精准的小视窗的。好，我们总结一下，一共有15名受试者呢接受了再次的 ERT 取样，他们的年龄是在22到38岁之间，取样间隔时间最短的是2个月，最长的是45个月，但是2次 ERT 判定结果的一致率只有57.94%。但是当我们以1年这样的时间来作为一个间隔来看，在1年以内2次结果的一致率可以接近100%，但是1年以上这个一致率只有30%。再次接受 ERT 后，这15个患者他的一个宫内临床妊娠率可以达到61.54%。所以在我们中心的一个策略就是 ERT 之后，我们建议患者尽早移植，也就是当外院的 GRIF 患者到我们中心的门诊，我们都会建议他您先积攒一个优质胚胎，最好是有囊胚，然后呢再进行一个 ERT 检测，同时进行病理学检查。如果都没有什么问题了，那么可以进行一个个体化胚胎移植，这样大大的去缩短2次间隔的一个时间，这样可以让病人获得一个更好的一个妊娠结局。其中有2个病例就是很有意思他是一个双子宫双宫颈的病人，当时取 ERT 的时候呢，他是左右2侧宫腔都取了，然后左右2侧宫腔的 ERT 结果呢也是高度一致的。这个当时其实我觉得是解答了一部分老师的疑问就是我 ERT 取样的时候我是盲取，我就单取那一个点的话，那个点的结果我可以代表整个一个宫腔的一个转动组吗？那我觉得这样一个结果或许是初步回答了那些老师的一些疑问。好，我们来看第2个问题我们取样时间点的差异对妊娠结局会不会有影响呢？大家都知道我们 ERT 这个标准取样时间是 P+5、排+5和 LH+7。但为了探索这样的科学问题呢，我们中心就在一个小范围内，进行了一个提前取样，也就是 P+4、排+4取样和 P+6、排+6取样的一个推后取样。我们最终得到了一个提前取样组56名，常规时间取样组1012名和推后取样组45名。我们可以看到他们的一个基线资料的情况的话，标准取样组的话是孕次的话会稍微比其他2组要少一些，但是其他基线资料就没有什么统计学差异。那因为时间的关系，我就只统计了他们之间的一个妊娠结局，可以看到他们的胚胎期、阳性率、生化妊娠率是没有显著差异的。然后宫内临床妊娠率方面，我们发现推后取样组它是明显要高于前面2个组的，而提前取样组和标准取样时间组它是没有明显的统计学差异。而胚胎着床率的话，尽管推后取样组稍微高一些，但也没有达到统计学差异。总结一下，我们发现不管是提前取样还是推后取样，就是这个结果来看，它其实并不会对妊娠结局造成一个不良的影响。所以我觉得这其实间接证明了 ERT 还是挺准确的。就是说我提前取和推后取，我这样获得的一个结果，我去进行一个胚胎移植，其实患者还是能够获得一个比较好的一个妊娠结局。但是我也不能够笼统的去说我 P+6就是好，因为这个样本量实在是太少了，只有42例受试者。所以如果我觉得要探索这个科学问题的话，后期我们必须要去扩大这个样本量，再对这个结论去进行一个验证。第3个问题，我们容受期正常的患者能不能从 ERT 中获益呢？我们内部的2018年1月到2023年12月在我们中心接受 ERT 的患者，年龄我们是在20到40岁之间，BMI 18.5到28。
这里的容受期我们都是采取的一个标准时间取样的，随后需要进行一个人工周期的一个动胚移植。我们排除了子宫内膜异常、黏膜下肌瘤、生殖系统结核、严重合并症的这些患者。我们 ERT 其实不是一蹴而就的，我们可以看到，在我们中心，2017年到2020年3月呢，它实行的是一个3点取样。到了2020年的4月份，我们开始单点采样，但是当时单点的结果只能够显示 P+5 容受前、容受中或者是容受后。2020年的7月份，结果开始提供了小时数。到了同年的9月份，我们每一位采样的医生都开始记录我们取样的一个准确时间，上午多少点多少分。然后到了同年的11月份，我们的单点开始记录每位患者在 P+0的一个孕酮的时间。这样，我们用 ERT 取样的时间减去首次孕酮的使用时间，就可以获得本周期 ERT 取样孕酮持续作用时间。这是一个3点取样和单点取样的一个模式图，还有一个结果展示。我们可以看到，对于3点容受期的病人，它的一个结果展示的话是 P+3 容受前、P+5 容受期和 P+7 容受后。而对于一个单点的病人，我们展示了它的一个 P+0的一个孕酮时间，以及它的 P+5的一个采样时间和它的一个就是一个建议的一个种植疮时间。所以说，我们对于一个3点的病人，容受期又是正常的，我们受限于当时的一个技术原因，我们没有办法去给这些病人做个体化胚胎移植，所以他们当时只能够做常规的胚胎移植。而到了单点呢，如果是 P+5 容受期的病人，他没有给精准小时窗，那么我们也没有办法去进行一个个体化胚胎移植。但给了小时窗的话，如果它的小时窗偏移在3小时以内，因为我们认为它这个时候的孕酮作用时间，它其实是跟我们日常流程的这个动胚移植的这个做孕酮作用时间是相近的，所以我们也不会去给它一个去专门去调，因为本身你 ERT 的结果就是给了一个加减的一个范围之内。那我们这个就举了一个例子，就什么是个体化胚胎移植？就比如说这个患者他在 P+0 的上午9点钟使用的孕酮去做 ERT， 好，他在 P+5 的上午10点钟他去采了样，结果显示是最佳+6。那么我们在实际的动胚移植过程中也会嘱咐病人，你 P+0 的时候9点钟使用孕酮，就跟他的 ERT 的使用孕酮时间必须要完全一致。然后在 P+5 的下午4点钟去移植。当然，我们也可以嘱咐这位患者，你 P+0 提前几个小时去使用孕酮，使得他的移植时间能够调整到上午也是可以的。这样呢，我们就获得了210名患者组成的一个常规胚胎移植组和314名患者组成的个体化胚胎移植组。基线资料展示的话，那只有 RIF 人群占比这一个在组间是有差异的，也就是说，在常规胚胎移植组的过程中，这一组中呢，它的这个是稍高的。然后内膜方面呢，两组没有显著的统计学差异，而胚胎的话，可以看到常规胚胎移植组它的一个卵月期胚胎的移植占比要稍微多一些，所以相应的它的一个平均胚胎移植数目也是稍微多于那个个体化胚胎移植组。然后个体化胚胎移植组，但是它的那个宫内临床月生率、胚胎着床率和多胎分娩率都是要稍微增高一点的。于是我们后面就进行了一个1:1的倾向性评分匹配，我们最后就得到了123名受试者组成的常规胚胎移植组和183名受试者组成的一个个体化胚胎移植组。可以看到现在他们的基线资料已经拼齐了，内膜还有胚胎因素现在也成功的匹配了。然后在这样的情况下面呢，个体化胚胎移植组它的一个宫内临床妊娠率、胚胎着床率和多胎分娩率还是要高于常规胚胎移植组的。我们总结一下啊，通过这样一个研究，我们就发现了容受期正常的患者也是能够从 ERT 当中获益的。这部分人表现为宫内临床妊娠率和胚胎着床率的升高，但同时多胎分娩率也会升高。多胎分娩率的升高，其实也主要还是因为我个人认为啊，还是因为这个胚胎着床率的升高。所以其实我们推荐这一部分受试者最好是进行一个单囊胚移植去规避这个风险。好，最后一个问题就是，当我的动胚的移植的这个周期的内膜准备方案与我 ERT 的采样的方案是不一致的，对妊娠结局会不会有影响呢？我纳入了1106例受试者去进行一个分析，发现其中有33.63%的受试者，它其实两种方案是有差异的。最多的差异呢，可以看到是 ERT 取样是人工周期，而动胚移植呢是降调节、激素替代的一个方法。达到了66.13%，随后呢是ERT 取样是激素替代，而然而我们动胚移植进行的是一个自然周期啊。那我们的这个整体的差异组是372名受试者，而方案完全移植组是734名，这是一个基线资料的展示。也是由于时间关系，我就只是大致看了一下它的一个结局，可以看到，
差异组的话，在宫内临床热生率方面还高了将近9%，达到了统计学差异，而其他的3个热生结局呢是没有什么显著差异的。那么我就把最多的那个方案，也就是降调节激素替代组，就单独拎出来给他们进行一个亚组分析了。在我们中心，降调节 HRT 的适用人群主要用于子宫内膜异位症、子宫腺肌症以及一些需要我们去改善子宫内膜容受性的病人。这里呢，我选择的对照组是动胚周期做了人工周期的。我们可以看到这2组受试者，他的 Day 2或 Day 3的子宫内膜厚度的话是降调节组可能要稍微高一点点，但是2组的分型呢是差不多。然后降调节之后，内膜的厚度呢有了一个明显的减少，然后分型呢还是以 C 型为主。2组的一个胚胎的一个可以看到，不管是胚胎的移植个数，还是移植的胚胎的一个分类占比，还有优质胚胎移植比例都是均衡的。临床结局方面，我们可以看到降调节 HRT 组，它在贝塔 H 阳性率、宫内临床妊娠率还有胚胎着床率都是显著增加的，并且达到了统计学的差异。然后2022年，我们的国内的学者呢，他其实就已经在高龄的 RIF 人群里面去探索了这个降调节 HRT 方案对动胚抑制周期的一个影响。然后他们发现，它相较于 HRT 和自然周期相比呢，降调节 HRT 的方案其实可以改善这个整个的妊娠结局。那他们在讨论里面认为，主要还是因为 GnRH 激动剂，它可以对母胎界面的这个一些跟粘附啊，还有跟胚胎着床相关的分子，它去调控它们的这些表达，从而去改善子宫内膜容受性，然后促进胚胎着床和子宫内膜退膜化作用。好，总结一下，我们发现 AF1T 与 ERT 取样周期内膜准备部方案的这些受试者，它的临床结局并不完全列于完全一致的这些个体啊，尤其是降调节 HRT 移植的这些受试者，它的临床妊娠率其实是要显著去优于HRT 方案的受试者的。这就提示了我们，就是尽管 ERT 它采样只有自然周期和 HRT 周期这2种方法，但是在临床工作中，我们完全可以根据这名受试者的一个个人的一个情况，并且去调整他的实际的 FET 的一个内膜准备方案。好，感谢各位老师的聆听，谢谢。下面我来介绍一下王琼教授呢是中山大学附属第一医院妇产科教授、主任医师、博导，是生殖医学中心副主任，也担任中国女医师协会生殖医学分会主任委员，广东省健康管理学会生殖医学分会主任委员，广东省女医师协会女性生殖内分泌专业委员会主委，广东省医学会生殖免疫与优生分会后任主委，广东省医学会生殖医学分会常委兼临床学组组长，然后还担任了我们这些杂志我们都是非常想投哈，这个中华牌的杂志的编委，长期从事于妇产科生殖医学的临床教学和科研工作，也获得国家和省级的课题多项，发表了论文有70多篇，也这个副主编和参编了多项这个教材，有请王琼教授。那么王教授呢是给我们首先是要点评刚才我们2位嘉宾的一个内容，此外呢在自己的经验分享。好，有请王教授。好的，按照这个我们李艳萍主任的安排哈，我呢就首先呢是跟大家就是分享一下刚才我在下面听2位老师讲课的这个内容。我觉得呢，就是首先是第一位是我们林秀峰主任，他主要从他自己使用的这个ERT 的这个经验方面哈，来讲自己对这个 ERT 在他们中心使用的情况，以及呢分享了他们的那个病例，对吧？那么从这个病例当中，我们看到其实这个病人是有些复杂哈。我自己呢在下面一边听一边就在想，首先这个病人呢，他不是不孕是吧？他是流产的病人是吧？然后后来呢合并不孕了，然后反复移植的失败，所以这个呢其实是我们之前曾经一直关注的一个点，因为我手头上有，你知道我做复发性流产之前，我做了复发性流产的这个工作，对吧？那我们手头上有很多复发性流产病人，那么在我们中心呢，曾经也有争议，就是说这些复发性流产病人他们自己能够怀孕，为什么我们要去给他做 ERT？是不是值得去做？但是他又反复种植失败呀，对吧？我该不该去做这些人呢？我们接着呢就做了一些病人做了一部分病人。那我们也从一些中心，包括我们广医3院，它的病例数也是很多的，对吧？那么从南方医院我们找到了一些对照组，然后我们进行了一个多中心的
研究，结果我们的结果是发现了，确实反复流产的病人，他们种痔疮移位的机会要比普通人要高。比那些从来没有怀孕过的人还要高一些，所以呢，这就是我们刚刚投稿，我们已经在投稿，正在投稿的这个文章已经出来了。那么在这里就顺便的就通过我们林秀峰主任这个非常有趣的病例哈，把我们的结果也分享给大家，就尽早的分享给大家，因为文章已经写完了，已经在投稿了哈。那么这个是一个点哈。另外呢，就是我通过他的这个病例的这个总结的情况哈，我是感觉到呢，其实确实我们去治疗这个反复种植失败的病人，我们除了做这个 ERT 的检测之外，因为病人肯定合并有各种各样的问题，比如说有免疫问题，有内膜薄、宫腔粘连，那么它有很多的问题，所以我们肯定会掺杂很多的治疗在里面，以至于我们临床上很难去判断是这个 ERT 的绝对作用吗？对吧？确实是会有一些疑问在里面。但是呢，我个人认为是这样，因为在我们中心，我们是没有这些，就是按照我们的话说哈，循证医学证据不足的治疗，我们是不上的。所以很多病人说中山医很佛系。他老说我们很佛系，我们什么都不干，但是我们不是不干，是我们做过小样本的，或者是说大样本的临床研究已经有证实它是无效的，我们就没有做。所以就是基于这种情况呢，其实在我们中心我们会经常看到有些病人确实效果是提高了。特别有一天我们徐彦文主任也在那里说啊，那个东西，他病人第7天我移植，他居然成了。就是确实是我自己也有这种，确实有这种病例，他容受期是第7天，就是很不可思议的一个结果。但是你按照他那个容受长期移植，他就是怀孕了，那起码证明他没有做错吧，是吧？我个人的想法是这样哈，这是林秀峰主任的这个讲课哈，那我分享了一个就是不叫点评哈，我叫做分享一下哈，就是大家讨论一下这个结果是这样。然后另外这位老师是我们杨天丽博士哈，那么我觉得这个李艳平主任他们团队，我其实觉得我在这里我来讲说我们这个 ERT 的发展历史，我觉得湖南来讲有我们李艳平主任在这里，我觉得我根本不需要去讲这个，因为整一个发展都是在他们中心为主导的情况下所做的。那我觉得杨天丽博士也回答了我们大家心目当中的一些问题，关于 ERT 检测方面的一些问题，他列举出来哈，这些问题，那么看起来对我们的将来未来的临床工作是很有帮助的所以我觉得我在这里代表我们所有使用 ERT 的那些医生们，对你的这个前期的那个研究以及对我们心中困惑的解答表示感谢哈。对，好，谢谢。然后最后呢，我再分享一下我自己的这个经历哈，我是在疫情当中就开始接触到这个治疗，因为手头上的反复种植失败的病人非常的多，那我呢就也没有什么别的招，对吧？那时候有 ERA 和 ERT 都可以选择，但是我们医院呢对这个病人的数据外送要求非常严格，就是说 ERA 它的数据当时呢是在国外要送到美国去做分析，然后才给我们结果，让我们医院是不允许的，所以我们很自然就选择了 ERT 来做哈。那他刚开始做的时候呢，很神奇。做一个怀孕一个，做一个怀孕一个，我觉得哇，怎么这么神？我以前虽然说我的妊娠率在我们中心算是高的哈，算是应该不算最高，也算第2了，我觉得哈，就是很高的，但是也没有到这种程度啊，放一个怀孕一个，放一个怀孕一个。然后最早的我记得我开始的时候去跟别人分享的时候，我是拿了我们最早的大概16、7个病人啊，全部都是怀孕的。就很神奇的那种感觉哈。后来当然做多了以后，就发现说那个因为反复种植失败的病人太多了嘛，他们就会传了，在外面做的就要讲，那些1次的人也来了，2次的人也来了，就不是反复种植失败的病人了，就是那些普通病人，比如说就一个胚胎很珍贵，他也来了，说黄医生我就剩一个了，我没办法了，那个胚胎很差很差，我说你不要做了，这么差的胚胎花那钱不值得，那么他们也要做。所以呢，就是到后面的时候呢，我们妊娠率大概也有大概70%左右。那我们大概做到100来例的时候，我就做了一个简单的总结。我们是看到100多例的时候呢，病人的妊娠率大概60%多，将近70%的样子，就还是不错的，没有分是不是反复种植失败。然后真正反复种植失败的病人，在我们这里妊娠率大概是60%多的样子因为真正反复种植失败的病人，我们都会考虑说，他尽量就是有一个比较好的胚胎，特别是夹杂了一些 PGT 的病人在里面，所以他妊娠率相对是高一些的。
所以这个是在我们中心使用的情况。那刚刚他们发给我，我都不知道，他们说我已经做了500多个病人了。其实我自己也不清楚，因为从19年开始的时候做的比较少，我印象中疫情大概是19年开始疫情到2020年疫情最严重的时候我们开始的，到现在大概应该有4年的时间。那么在这4年的时间里面，一年有100来例病人，这个是肯定有的，因为我们中心反复种植失败的病人绝大部分都在我这里，那么就是所以病人数也会比较多。我自己感觉效果也比较好。另外呢，提一嘴，就是说，在我觉得效果比较好的时候，我其实挺开心的哈。但是他们益康的人跑来找我说，你觉得你要是不用我们的 ERT， 你会妊娠率有多少？我觉得这个问题非常的好。然后我觉得想，哎，他们可能也是就是还是比较叫做很谦卑的那种感觉哈，他没有说你妊娠率很高啊，肯定是我们，肯定是我们，他没有，他觉得是不是你的水平高一点导致了这么好的结果哈，所以他们问了这个问题。为了回答这个问题呢，我就专门大致的统计了一下，我就是不用 ERT 之前那大概1年多，我的病人的100多个病人，大概他们的妊娠率哈，就是 HCG 的阳性率嘛啊，妊娠率大概是50%多，就是反复种植失败的病人。但是用了他们大概是70%，就是说他们大概增加了我10%几的妊娠率。那么我觉得这个也还是很可观的。所以我个人来说，虽然我们有很多的文献哈一直在说ERT 没效果啊，就是在正常人使用没有效果，但是确实是有道理的，因为你关键是你怎么样去找到这些病人。怎么样去找出来这些真正有帮助的病人，这个很重要。就像在去年。应该是前年了吧，就是在美国生殖医学会的一些专家，他们在卢加诺开了一个会。卢加诺是瑞士的一个小镇，就在那个进瑞士，如果你要进瑞士的话，从意大利进去是必须经过这个地方的，非常漂亮的一个小镇。那么他们开了一个会，那么就是讨论说反复种植失败病人的诊断的时候，他们就有一个图就是100个人。那么如果说你说做1次的话，那么真正假设哈，你把这个反复种植失败人设在10个，那么左边这个就10个人，那右边这个呢，就是说你第1次做的时候，那么就有40%的人怀孕了，那么你中间还有大概是30多个人，对吧？第2次在做的时候呢，你又会有一些人怀孕了，第3次在做还有一些人怀孕了，你做到第3次的时候，真正的这10个人是反复种植失败的，大概还有10几个人他不是反复种植失败的。就是即使你有3次移植的话，非常好的胚胎的去移植的话，你仍然有那么多。所以他提出这个观点，就是对我们欧洲的用3次移植来作为反复种植失败提出了质疑。就是说你就移植3次的话，你还是按照10%的人是反复种植失败这么一个切入点的话，你仍然有将近还有1半的人，就是1倍的人，他其实比如说110个人，还有10几个人，他不是反复种植失败的。那这些人你拿去做 ERT 的话，那么你的结果可想而知。如果你拿它去做研究的话，那么你要很大的样本量才能够得到一个阳性的结果。所以我觉得就是说，对于 ERT 这一块，我们第一我们要找到合适的病人来做哈，这是一个点。另外一个呢，我们还需要多中心的研究，就大家把自己的非常困难的那部分病人，真正说没有经过其他治疗的那些病人，大家合起来做，那么这样的话呢，力量就会加大，我们能够更快速的去找到这些确定的是需要ERT 的病人。好，谢谢大家。各位同道，上午好非常感谢益康医学的还有李教授的邀请啊。那其实这个会议的邀请，其实我是接到的很晚。那我为什么来参加啊？我是觉着第一个是益康，因为我们确实也用了一些病例，看到这效果，我想分享一下我的一些经验。另一个主要是李教授这边，因为是这个 ERT 的一个发源地，所以我是因为在用的过程之中，我们其实开展的也比较早，但是呢，用的也不是特别的多啊，还有一些问题也是带着问题来请教。所以今天呢，也主要是抱着学习的态度来。其实前边是有3个讲者做了演讲，其实我有很多问题已经找到了答案。尤其是李教授这边他那个团队的天利博士啊，其实他的一些问题呢，也解决了我们临床上一些问题。因为有些问题我们当时是刚开始应用的时候，也没有出来跟大家交流。其实他一讲，我也觉得我自己的经验确实是这个样子啊。所以我们中心在使用的过程之中呢，也是不断的在自己总结经验。其实这些经验刚才天利也都已经讲到了，有一些可能也是在摸索的过程之中。所以我觉得后边的讨论环节我是非常期待啊，因为还有一个这种小型的会议，尤其针对一个主题的，我是特别喜欢的。因为针对这样一个主题，我们会更加比较深入的去探讨，
可能对我们的临床更加有帮助。因为现在，其实刚才王教授也提出来了，很多人就说这个 ERT。是没有用啊什么的，但是我觉得一个新技术的诞生，它肯定是要辩证的去看，不能一棍子就说我一定是没有用，一定它是有用啊。比如刚才王教授讲到的，我们找到什么样的群体，不是所有的人我都要一窝蜂去做这个事情，对不对？所以讨论是非常重要的。那我今天呢，就是我的演讲呢是分为了3个部分，但是重点其实在我的第4个部分，前边因为有内容，刚才林教授已经大体讲了一下，那我也是稍微过一下。那我们知道呢，这种反复种植失败，其实今天就是我们的主题。我们做辅助生殖的，我觉得一定会遇到这样一个问题，因为它的发生率是不低的啊。那当然了，我们像我们中心差不多也符合这样一个发生率，就反复种植失败的发生率是10%到15%。其实我们总结了一下，我们生殖中心我们做的周期数不能算多，我们做3000多个取卵周期吧啊。那我们的它的反复种植失败的发生率也是在10%到15%左右。那么这个就对我们造成了医生造成很大的挑战。我觉得主要是这个病人啊，他造成一个很大的一个心理的负担。因为病人有时来做试管，还没有开始的时候，他就问我，医生这个痛不痛？做试管对身体损害大不大？我说你放心，这个你可以忽略不计。我说最大的问题是什么？你最后成为落下的那个人，就所谓的这个反复种植失败这部分人，对你的一个心理的打击、生理的损伤，因为你要反复的去移植，那么心理打击是最大的。我说，所以你在做试管之前，你要做好心理建设。你并不是说，对我们的成功率是比较高，是50%、60%，对于小于35岁的，我们可以做到60%以上，对不对？但是你依然不知道在开始之前你是不是落下的那个人。所以的话，我们在生殖中心，我们的辅助生殖指征，我们还是讲一些指征，不是说这个病人来，医生，我像饭店一样点个菜，我要做个试管，我就给他做个试管，不是，我们还是要看他是不是存在了真的怀孕困难的情况，我们才会去做试管，也是源于我们不希望他成为一个落下的人，到最后给他一些心理的一些伤害。再一个，其实我觉得这也是考验我们医生的一个过程。我觉得王教授很厉害，他手中这么多反复种植失败的患者，我觉得有时候自己可能就是哎呀承受不住了，你看病人反复的在弄，对吧？其实对自己也是一个挑战啊。那我们知道胚胎移植成功3个因素啊，一个呢是种子和土壤嘛，一个胚胎，我们必须有一个发育良好的胚胎。第二个，我们就有一个好的土壤，就是我们的子宫内膜有很好的容受性。那除了这2个，还要什么？两者的对话。如果你种子很好，内膜很好，你如果没有形成良好的对话，那么它就不可能种植成功。这就是所谓的我们的容受性啊，才能最好才能可以。那刚才这张图片在王教授的那个里边也有，我们反复种植失败其实很复杂的一个原因啊。那刚才呢，也在说我们要找到真正这一部分受益的患者，那我们就从这6大因素里边去。病人经常会问啊，我到底是什么原因导致的？那我们就给他讲，这个原因是非常复杂的。我们有子宫内膜的因素，那胚胎的因素其实占到了一定的比例。那刚才王教授也在讲，其实有一部分我们这种 ERT 之后的这种个性化的移植，其实是掺杂了一些 PGT-A 的病人的，那就是我们要我们经常告诉病人，我们要多管齐下，就是这个样子。像在我们生殖中心，如果遇到一个反复种植失败的患者，我们这几个因素都会去做比较详细的筛查。但是我们也是这样子，我们没有循证医学的，如果你筛查出来确实这个指标没有问题的，我们也是尽量是不干预的。你比如这个血栓前状态，现在动不动就是你也血栓了，他也血栓了，尤其是反复种植失败的患者，什么要用什么生白的了，用什么的，来到以后，有的时候你不给他用，他可能给他移植了，他跑到别的医院去用了，那我就觉得很奇怪，你既然筛查出来没有问题，你用它又有什么意义呢？所以我们生殖中心也是这个样子，没有查到一个异常的指标，我们也是用的药是很少的，所以病人也说我们佛系，说别的医院都怎么样怎么样，因为我们有离上海近嘛，大家也知道上海复发性流产看得非常的好啊，所以我们压力也很大，但是我们依然坚持，没有循证医学的证据，亦或是他查出来没有什么问题的情况下，我们也是不随便使用这些药物的啊。但是我觉得免疫因素还是要提一下，自身免疫状态的异常呢，还是比较多见的。我们是会筛查免疫系列的。我觉得这个呢，我们干预的可能会稍微多一点，因为我们发现，在反复种植失败的患者，或者是这个病人是原发不孕的，或者继发不孕的，他的胚胎发育潜能差的时候情况下，我们会筛查一下他自身免疫性抗体。我们会发现这一部分人，他抗和抗体的异常比例会稍微有点高的啊。再一个就解剖的因素，解剖的因素，我想这也是很重要的因素，但是这个因素对反复种植失败的患者呢，相对来讲没那么高，因为我们在做试管之前已经做了一个3维彩超，就把这个筛查掉了。可能剩下的那个代谢紊乱症，这些是问题是比较多的，但总体来讲，我们还是会病人从6个角度都去筛查，然后对症处理。那这样呢，确实这个 ERT 在其中的作用可能就没那么单纯了，因为我们确实也是筛查了这么多因素。但话说回来，反复种植失败它就是一个多因素的原因，我们理论上就应该是不同的角度去干预，你也不能说它没有作用存在。
那子宫内膜的容受性，我们都知道，我们的月经周期，我们的子宫内膜是随着我们的月经周期来变化的。那么它是有一个窗口期的，它可能不是为什么我们要做 ERT， 它并不是整个时间段它都允许你的胚胎着床。那刚才林教授也讲了，那胚胎第7天着床，那为什么有这个时间段？那为什么我们要说这个胚胎和我的子宫内膜要形成对话呢？就是这个窗口期是非常重要。那我们做 ERT 就是能够找到这样的窗口期，因为人类的窗口期和动物不一样，它是一个比较短暂的时期。因为动物的像啮齿类动物，它是胚胎进去以后诱发了它的一个蜕膜化，但是人不是一样的，人是先要排卵之后发生蜕膜化以后，然后等待这个胚胎去着床，所以它是有一定的窗口期在这边的啊。那其实很早，在1950年的时候就有学者对这个子宫内膜做了一个分期，我们叫 dating。其实，在我们引入 ERT 之前，我们是用 dating 的。我们也意识到了这部分病人，他们可能胚胎和内膜之间对话出现了问题，就子宫内膜容受性出现了问题。但是我们没有李教授这么去深入的探索，然后形成了一个体系 ERT 啊。那我们当时就用 dating 去做这方面的事情。那这个 dating 呢，就是从这8个方面，包括腺体的增生、腺上皮细胞核的一个假复层、腺细胞的空抛、糖原的分泌、内膜的水肿、假蜕膜化的反应、基质细胞增殖分裂，还有白细胞浸润，从这8个角度呢，去把我们的月经期分为月经期、增生期、分泌期这样一个改变。分泌期就是我们的一个窗口期所在的时间。那我们当时用这个 dating 的时候呢，我们也跟病理科做了沟通。那我们其实也用了一段时间，因为他们就会根据这8个表现的一个具体的不同，他们会给你设定，会给你报出来排卵之后多少天，它是根据你的月经周期平均28天，然后去算。你比如说28天，我们一般刚开始用的时候，我们排卵第7天去做这样一个检测，那应该是做出来应该是对应的是月经周期第19天的问题，排卵第7天的问题，我们又都罗列上。那他会给我们报一下是第19天呢，还是16、17啊，还是18、19啊？他们都会给我们报的很仔细，所以我觉得我们病理科也很好啊，他们都给我们报出来。那么现在呢，我们有时候因为 ERT 的发展也经历了大家质疑的阶段，那么我们后来呢，就我的病人，我偶尔呢也会就是 ERT 和 dating 同时结合来看一下他们之间的符合性。但是 dating 呢，它是一个范围，因为2天之内呢都可能是一个容受期，所以就没有 ERT 那样精确，但是就可以看一个趋势在这边啊，我后边的病例上也会有一定的展示。那么这种窗口期呢，我觉得和人是一样的，人是千变万化的，可能我们的患者也是这样子，尤其对于不孕的患者，他们问题就更多。所以这个什么时候开启，那么时间的长短是多少，是不一样的。因此呢，这种窗口期可能还是不同的人有不同的问题，尤其是在反复种植失败的患者里边，他可能更有变化的可能性啊，因为这是导致我们反复种植失败的原因之一吧，也有可能出现提前、出现推后或者出现缩短。那么如果我们能够充分的了解我们这个内膜的这个容受期了，那我们根据这个我们进行个性化的移植，那对这种反复种植失败的患者，甚至可能对于正常反应的患者，但没有开始之前会不会有指导意义呢？也未为可知啊。那这个技术的发展呢，其实我刚才也讲了，经历一段时间，其实我们中心也是这么走过来的啊。第一个呢，就是1950年的我们的组织学，其实它的主观性还是比较高的。尽管呢，等会我展示病例的时候，他们很多报的都是差不多那几天，所以我是觉得这个组织学有一定的帮助。那么当时我们用组织学，还有一个原因就是子宫内膜清创有可能会增加子宫内膜的种植的这个概率，所以我们当时为什么做 dating 就是这样，我在前一个周期然后去做 dating， 然后后一个周期移，即使你的 dating 不是很准的前提下，我不是还有清创对它的一个作用吗？所以利用它的双重的作用在这边的。那当然还有一个形态学，这个电镜看包影图，但是这个可行性不是很高，我们在临床上也做不到。还有一些分子的生物标记物，比如 HOX10啊、整合素啊，但这些呢也并不能很好的去指导我的个性化的移植，只能说明它的子宫内膜容受性是好的还是不好的，但是你不知道什么时候是一个窗口期。那超声尽管它很方便，但它有血流啊、厚度啊、这些内膜蠕动波啊，但这也是比较粗的一个问题啊。当然厚度8以上，形态是 A 是最好，那也不是绝对的。因此呢，我觉得现在这个随着我们的技术发展，这个 Omics 时代之后呢，我们的转录组学确实给了我们更加精准的一个检测一个帮助啊。当然现在我也听说有些人在做蛋白组学啊、代谢组学，比如我们的课题组就南医大的课题组，他们也在研究是我们胚胎就是培养液中的一些代谢组学，但是目前这个方法还是在处于一个研究的阶段，还没有出来，但起码这一个提示我们的技术在不断的在进步。那这个我们的这个ERT 主要是源于我们 RNA-seq， 在这个技术之上呢，我们整合了什么？整合了我们的一个 AI， 然后再去来判断它的一个子宫内膜的容受期。那这个 ERT 的这个过程我就不讲了，那么李老师最有发言权啊。那个性化的移植啊，那刚才讲了，我们这种胚胎的移植时间最好是和我们的窗口期比较贴合，那么才能够得到
成功的种植。那么也有学者研究呢，我们这种子宫内膜容受性呢不足，可以引发我们2/3的这种反复种植失败的一个患者。那么我们个性化的移植是基于 ERT 的前提之下呢，我们在某种程度上应该是可以提高我们的临床妊娠率的。从我们的林教授，还有从我们的天利这个博士的分享数据可以看得出来，其实我自己的临床应用，尽管病例数不多，其实我对这个技术也是比较有信心的。那他们还弄了这样一个小程序，因为它是小时报的嘛，那有时候你哎呀算晕了，临床病人这么多，一天要看50-60个病人，那你可以用这个小程序输入这样一个正推，那你输入你的孕酮使用的时间，反推你决定放在几点移植10点1啊，我可以放进去啊，它就直接告诉你什么时候开始用，是不是扫这个二维码就可以了，什么开始用这个黄体酮就可以，省得你自己去算。那刚开始呢，我看的林教授他那个 PPT 里都是小时啊，那我们是用的天，天里面是用的天。刚开始他们也问我说，那你们到底习惯用天还是用小时？我说你按天吧，因为这样天的话，我一天，因为我们也是做子宫内膜活检的时候，我们会写好时间，8点7点开始用，那么他们算天，根据这个给我一个天数，几小时我直接加几小时好了。你比如说他加10小时，我就多用10小时，按照我这个时间，我觉得这样就比较简单。老是去算小时，我算不过来，所以后来我们中心使用的是天加小时，那这样我就比较好算，我直接多用几个小时好了，病人就晚上几点就开始用，一会儿下午几点就开始用，我就不用这个小程序了，我就用天，用 P 加天加小时就比较好啊。那我来重点讲一下我们中心的数据。其实刚才呢，就我们用的还是比较早的，我们18年3月份就开始了我们这个断断续续的 ERT 的一个检测这个项目。刚开始是免费的，给我免费从18年开始，然后我们前后呢，其实做的也不是很多。到24年的9月，那么中间呢我们还停了一段，我不知道你们这个湖南省有没有，就是我们江苏省呢，因为产前诊断的所有基因检测全部停掉了，有一段时间，是现在也停了。那么其中涉及的原因非常复杂，其中就是有关于这种2代测序，就基因检测这个技术。那同时呢，就累积了我们科，所以就是累积了我们中心，甚至遗传科我们也是遗传，在我们那边就是遗传的你不能做了2代测序、基因测序。那我们甚至这边因为这个也是用2代测序做的嘛，所以有一段时间我们也是挺中断掉的，因此也影响了我们这个临床的应用。到目前为止，我们是排除万难。我说我们这个成本又不是很高，它主要看成本效益高的，因为做的多嘛，我们这个产前诊断，但我们这个做的少，不超过50万没有问题，你随便做，那你用2代测序也没有问题。所以我们这个就目前就在继续做，所以有些政治的问题非常复杂，大家不懂，反正我们努力去申请了，然后我们现在就继续在做了啊。那我们到目前为止一共是做了217例的患者，其中呢有187例完成了296个周期的这种个性化的一个移植。那我总结了一下，其实这个还差不多，我觉得我们的大部分就是表现为一个推后嘛，这也是我们的文献报道的，大部分的这个窗口期异常都是表现为推后，其中是占到了29.49%是处于推后，也就是我们的容受前期这样一个状态。那67%都是正常的，这种提前的人很少，只占到了2.76%，它是报容受后期的，那这个数只有6例，就非常少了。那我因为就刚才就讲到了林教授讲到了，就是用人工周期去做，我就是非常有认同这个说法啊。因为我们当时我是哪一年很早之前，他们用 ERA， 我去德国访问的时候是他们就是用了就特别强调了这个一个问题，他就说你要做 ERA 的时候，一定最好。不是最好，是一定要用人工周期，因为你用自然周期的话，因为它本来就是这个叫小时，你这个风是很难把握住的，你是很难去测，你即使是去测血、测尿，你都是很难把握到具体排卵的那一个时刻的。所以其实用这个去预测的话，我觉得一测不准。那这也是我们刚开始用的不好的一个原因啊。现在我坐下来听到大家讲，我觉得这是，但我自己也吸取教训了，我也会反省的，我也发现这样不行，所以后来我就说你们做的不对，因为刚开始我自己个人来讲，因为我去德国学习过，所以我是用人工周期，一开始ERT开始我就用人工周期的，我也不管这个人月经准不准，我用人工周期的。但是你知道科里有30几个医生了，你每个医生都控制不了的呀，所以我就说你们建议你们用人工周期，但是依然有医生他不会听你的。那么有一部分呢，他也是做的这种自然周期的，我会因为有些反复种植失败的到最后都到我手上了嘛，我就会去翻他们前面的 ERT 做的怎么样，我直摇头，这样做他做出来是 ERT 吗？这不是个 ERT， 因为我一看你排卵时间算的就不对呀，你怎么能是做 ERT 呢？这就更坚定了我一定要用人工周期去做的一个原因啊。那其中有个很典型的例子，这个病人移植6次不成功了，然后前面也是做了 ERT 的，我一看他用自然周期做的，还用自然周期做了，还说他的窗口期不准。
准，然后给她变了窗口期的移植还是没有怀孕。到我这边一看，我说你这个 ERT 做的不对啊，那我用人工周期又给她做了 ERT，人家好的正常的，我做完这个我就按正常时间给她移的，人家就怀孕了。所以这尽管是一个个例，但这提示我们，你用自然周期是比较难以把控这样一个排卵时间的。所以我就把人工周期的就拿出来了啊。我们人工周期呢，一共有110来例，可能但最后拿到这个比较好的这个结果的，应该有一些还没移植的，就是86例啊。这86例里边呢，你看它做下来这个推后的比例就明显的升高了，当然没有林教授那边高啊。我们做下来是46.51%的这个病人都处于一个推后的一个状态啊。那23.33%，52.33%是正常的。那还有一部分呢是提前的比例是很低的。那你看这个显著的就体现了我刚才说的，不是说这个病人他没有问题，而是因为你用的方法可能没有找到他的问题。因此呢，我觉得这种学习班呀，其实让大家知道是非常有意义的，不是去盲目去使用，而应该是正确的使用。任何一个工具的出现，你不能怨工具不好，而是咱自己用的不好，用的好不好是非常重要的。那我就看了一下我们这里边总的一个临床妊娠率啊，在296个周期里边呢，那我们的平均移植次数大约是3次啊，我们也是反复种植失败，次数多了才会去做这个 ERT 啊。它的临床妊娠率是46.96%。那我看了一下我们同期的这种 RIF 的患者，就是我不做 ERT 的这部分患者，我们的临床妊娠率只有38%。那你看我们平均的FET 的成功率是54%。那你看这个46.96%其实也是很可观的啊。对于这种 RIF 的患者来讲，哪怕提高1-2个百分点都是值得去做的一些事情，况且这个提高的百分点还是比较多的。那我就特别把人工周期，为什么我倡导用人工周期去做 ERT 呢？我就把人工周期这部分提出来之后，然后人工周期这86个人以后，一共做了120个移植周期，那它的临床妊娠率是53.33%，基本上达到了我们中心的动胚移植的一个程度，一个临床妊娠率了。那如果你不用这个人工周期，混杂的这种乱七八糟去用的话，那它是临床妊娠率只有42.61%。所以从这上面来看，你看这个瑞复组的，如果我用激素替代周期做 ERT， 我的临床妊娠率比我这种自然周期去做可以提高11个百分点。因此呢，从这些数据，尽管这个数据量不大，但是通过别人在讲自己的一个这个经验，我觉得就是要做人工周期的，而且人工周期一定要写几点，你不能随意的，你病人你愿意几点用就几点用吧。那你这样人家的开发的软件就是基于你这种准确的去判断嘛，对不对？那你不懂这个的话，你就让病人随便去用，那不行。我都是告诉病人，你几点用就是几点用，当然前后可以相差几分钟。因为病人有时候你不要告诉一定的几点用，病人很紧张的，医生告诉我几点用，我7点10分了，我还要用不用？哎，我有时候很纳闷，我说啊，这个问题你还在打鼓吗？不就相差10分钟吗？但病人不是这样子的，有时候我们就得跟病人交代清楚啊，7点左右，哎，你就把它用上就可以了啊。那得出来是这样一个结果。那我们也看了一下，就是这种刚才大家讨论的，就是在于容受期、容受前期和容后后期，他们的获益其实确实在容受前就是推单后移的这部分呢，它的一个临床妊娠率的提高是最明显的啊，可以达到53.42%。但是这个窗口期正常这一组呢，也是有一点点提高啊，但是不如这种窗口期后延的这部分呢，它效果更好。那对于这种提前的这部分，因为病人太少，那我们就没法去做统计。因此呢，对于这部分ERT 的，对于这部分非容受性的，然后去做个性化的移植呢，它的获益还是最大的。那这些呢，是我近期处理这些病人。所以你看我们的结果都是 P+几，然后我也做了有一些 dating 的一个检测在上面，但是呢，其实我做多了，我会发现这个 dating 的局限性很大。你看，基本上报的都是16、17、8天，我就从这个上面我就无法指导我知道它的窗口期可能是有点后延，但是你不能告诉我到底后延多少，我到底后延1天还是后延半天还是后延多长时间，我去移植，我就拿不到这样一个结论。我同时做这个，我们这边病例很便宜，30块钱，所以我不会增加病人太多的一个负担。所以我这样平行一段时间我做了以后，我觉得这个 dating 的意义就不是太大了，对不对？所以有些事情呢，别人会说自己你做的时候你得出来的经验才是最值得自己相信的，对吧？所以 dating 呢，我现在就不再去做 dating， 我就直接做 ERT 就可以了。那我根据这样 ERT 的结果呢，然后去做一个根据时间的一个个性化的移植。你看有的用17个小时啊，多用12个小时啊，有多用1天呀，那这样自己去我觉得这个经验非常的重要啊。在你做的过程之中，那有时候他说你推迟了2天，我一定2天吗？我也不见得非要是2天，我会根据病人一些病史，然后根据病人的一些具体情况，我会稍微有一点点改变，但是基本上是按照他推荐的这个时间去做。那其中呢，你看我们的最低的这个最少的移植的次数是2次，最多的都要7次了啊。那么4、5次的也不少。那其中有一个，你看这个患者病例8，他为什么没有移过？然后我就给他去做了呢。这个病人有个很重要的特点，那这个病人他月经周期他说24到25天短的，但是我给他排卵监测排卵
看来这时间和正常人一样，那就说他的黄体期只有9到10天，那这是不对的。因为我为什么会这么关注这个呢？所以我觉得医学就是一个经验医学，我得到的经验，他可能一辈子他都不可能知道，因为他没有遇到这样的病人。我曾经遇到一个病人啊，一个陈姓病人，这个病人就是这样，移植了5次还没成功，那时候好像还没有这个 ERT。我就发现这个病人他也是在别人手上看到的，然后后来转到我这边，我一问他的月经周期，这个人月经周期不对，他也自然周期移过，这个人和这个人差不多，他的月经周期很短，但是他的排卵时间是正常的。那我就在奇怪了，那你肯定你的黄体期是不对呀，对不对？所以我们就给他做了 dating， 那个时候因为还没有这个 dating， 他的 dating 确实就很靠前的。那时候我们不是什么，我们就给他提前移植了，因为他黄体期短，因为我们不是这样去做黄体治疗，就提前了1天移植，他2次连续2次移植了1次，第2次来，你就刚才讲的这个天数的问题，就到底是他这个窗口期是过1年变、2年变还是3年变？他小孩已经3、4岁了，他又来移第2个，我其实当时也存在这样一个问题，我就是都过去了3、4年了，那他的窗口期是不是会发生改变呢？那我跟病人沟通以后呢，我还是给他做了一个周期的自然周期监测，他的自然周期还是和以前是一样的。那这个病人我就给他沟通，我说你要再做一个检测呢，我们现在有 ERT 了，还是说直接按照这个移？那个病人说我就按照这个移，我不想再去做了，那我还是按照提前1天去移。那这个病人也是怀孕了，你看他前面经历了4、5次的失败，那最后我就是给他移植的时间变了一下，那他2次都获得了活产，那这充分的说明这个问题。所以我其实就遇到了这么一个很特殊的病人，就给了我很深的印象。所以这个病人呢，他是一个做 PGT 的病人，他只有1枚胚胎啊，7个里面只有1个，她丈夫是个罗氏一位。那这个胚胎其实取了3次卵得到了1个，因为他7个囊胚只有1个可移植胚胎，是很宝贝的一个胚胎。所以这个病人呢，我写错了，这人28岁不是20岁啊。然后呢，我就给他做了一个 ERT， 那 ERT 说出来呢，确实他这个相差还是比较多的啊，那我就给他提前了1.5天，然后去移植了，到最后这个病人也是很好的怀孕了。那我做的这里边也是和王老师做的、王教授做的是一样，你看这个临床妊娠率还是很高的，那相当于做一个怀一个，做一个怀一个，就这样的一个什么，哪怕是第1次，其实有的人经历了第2次移植，这是第1次移植，第2次移植我又有3个病人，其实有2个其中也怀孕了，就是还是按照这个窗口去移，因为你内膜准备好了，你是不是遇到一个合适的种子呢？那么你ERT 之后，你有1次失败的经历是有可能的，因为你并没有做 PGT-A， 有可能这个胚胎它本身自己是有问题，还有一个我们还有一些说不清楚的，这导致失败的一些原因嘛。那么第2次我又给他的移植，那有2个呢，其中也再次妊娠了啊。那我这个临床妊娠率可以达到73.33%，我个人认为还是比较高的。因此呢，我们把这个黄体酮使用的时间呢，根据我们的 ERT 精准到小时，然后其实对于这种困难的病人、反复中治失败的病人还是有帮助的。但是在这个过程之中，看病一定用脑子，所以我经常告诉我们的年轻医生，你不是坐在这儿感觉脑袋是放空的，不是的，看病一定要用心去看啊，这样每个病人你看过了，会给你留下一些印象，总结一下经验，因为我们就是一个经验医学，然后就在第2个病人出现这个情况的时候，你会想到哦，我上一个病人怎么样，是不是也会这种情况？不要说我过去了就过去了，一点都不在乎，那不可能成为一个很好的医生啊。那我简单的做一个小结啊，那这种 ERT 呢，对于这种非容受性的人群呢，它的主要是一个后移，你看我用总的这个是29.4%，那么我用人工周期这个有46.51%的人啊，是子宫内膜的一个窗口期的一个后移啊，这种呢一定要引起我们的一个临床的重视啊。再一个呢，我们这种根据 ERT 进行这种个性化的一个胚胎移植呢，那肯定是根据我们的自己的这个临床经验，我们觉得是获益的啊，我们还会继续做下去啊。再一个呢，一定要使用我们的人工周期去做 ERT， 这样呢其实结果就更可靠。那么对于这部分人群来讲呢，我们是提高了我们的一个临床妊娠结局，但是关键是一定要做到个性化。还有就是这个里边，我为什么说个性化啊？有时候不是说你非得拘泥于我移植1次2次，然后我去我不怀孕我才能去给他做ERT。那你看这种没有获得我刚才知道了，就是没有宫内的妊娠。我自己的临床经验我也是这样子，因为刚才听李教授他们这么讲，我自己不知道有这个理论存在，这是我的个人经验告诉我，如果这个人哪怕移植1次不成功，但是如果他既为有生化妊娠呢，有异位妊娠呢，这种病史的话，我的 ERT 时间会给他稍微提前一点的，那么就说明他的子宫内膜和胚胎的对话是不成功的。因此呢，对于这种有特殊病史的，尤其是生化妊娠宫外孕的，我是格外重视的。那这部分病人呢，我可能会提早的给他去做一个 ERT 的检测。那这个也是我个人的经验，现在看来不是个人的经验，是李教授推荐的里边的啊。好，我今天分享的这些内容非常感谢。接下来呢，我们有请我们下一位的报告嘉宾是来自于昆明安琪儿妇产医院的倪仁李教授。下面我来介绍一下，倪教授呢是生殖医学科创始人、科主任，曾经就职于中山大学孙逸仙纪念医院生殖中心，
他担任中国妇幼保健协会辅助生殖技术监测与评估专家委员会委员、中国医师协会生殖医学专委会委员、中国优生优育协会妇产科专业会委员。此外呢，在省内呢，在多个学术团体呢担任这个重要的职务。从事妇产科临床及科研工作呢20多年，也参编了多本的教材。主持参与多项省部级课题。下面有请李教授。我今天跟大家带来的就是 ERT 在珍贵胚胎当中的应用。那我们先看几个案例啊。第一个案例，这个病人34岁，差一点，首诊是2022年的6月，我们可以看到他的病史呢，抗苗类管激素只有0.43了，他就做过一个右侧巧克力囊肿的剥除，而且先生也是有点问题的啊，是一个男方是个少精子症，所以呢就是具备了试管指征的，有3年不孕。那么这个时候我们第一周期用的 PPOS 方案，这种非常规的，他当时在他们当地一个县上打 B 超，打了那么多卵泡，所以跟我们看到一点都不相符合。我们因为是在疫情那个时候，他是老师，还没有放假，他就希望在当地打针，我就让他发了当地的 B 超之后，那么就给我就跟他用药，我们用的是 PPOS 方案来去做，必生保只打了70，我们可以看到他的 D3 的 FSH 已经是28点几，怎么可能有这么多卵泡，对吧 ？ALH 也是高的，所以就在当地监测了10来天，最后要打液证了才回来的。回来我们自己一照，有2个卵泡，只有2个大的卵泡。对，没有办法，我们其实可以预判得到，他肯定当地把那些乱七八糟的小蜜渣的看得清不清爽，他又不做试管，对不对？所以我们就取了这2个卵。那么我们看到他经了12天，取了2个卵之后做的2代受精，因为先生的精子不好，拿到了一个9细胞2级，另外一个是个4级胚胎，尝试养囊没成。那么对于这样一个胚胎，我们肯定是没有信心的。那么第2个周期我们选择了拮抗剂方案，那么这个时候就回来了，就在我们中心，我们可以看到它的泡就是少的，启动的时候 FSH 都是大于10的。我开始用的是 CC 方案，但是 CC 对这个内源性 ALH 的激发很明显的，打了4天之后 ALH 就升高了，后来我就把 CC 就停了。那么基于这个病人本来卵泡也不多，我就换成了拮抗剂。那么打的过程我觉得还是顺利的，但是这一次没有获卵，那么这个病人就很受挫，他说我已经取了2周期了，我不想再取了。这些有的病人他很抵触的，但家里面他是一个妇产科主任，老主任的媳妇，那么就希望就说算了，那实在不愿意就算了啊，这个也很开明。那么基于这种情况，这个珍贵胚胎是不是你这个数据线的传输有点问题？那么对于一个原发不孕、胚胎珍贵，而且还有内异症的病人，正如孟教授讲到的，我们要关注黄体酮的作用。我们知道内异症的病人他可能存在孕酮的抵抗的，所以这样的病人种植疮是肯定有问题的。就从专业上，我们带着脑子看病，就是我觉得很赞同孟教授这句话。那么我就给病人做了 ERT， 确实是一定是要做激素替代，因为最开始他们来给我交流的时候，我就说这种情况做自然周期我们是很难抓到的，你不可能晚上给病人12点抽个血，对吧？你看着出风了，你得去拿血去证实，你拿尿板验也是不准的。所以我们也做的是 HRT， 做出来就是个容受前期5天加18小时。我的方案是打黄体酮加上吃药，因为我觉得打针效果确切，很快被吸收，浓度比较统一，除非那个屁股已经打了很多硬结了，或者注射技术有毛病，所以就是我是2年用药。那么这个病人最后出来是有问题的，基于他的病是一个内异症，那么我们给了降调一个月之后就开始用 HRT 转化，内膜不错 9.4， 那么我们就移植了。那么他只有第3天的胚胎，所以就是3天加18小时移。我也是这样，他们最开始给我出的报告就是小时，我就跟他提，你不能这样给我出小时，你直接给我出天。后来我就让他出天，我们也是就天加多少小时。你看他晚上8点打第1针，然后到 Day3的时候，下午4点左右移植 Day3 一枚。这一次你看移了第7天，这样的病人我会来抽一个血 5.8， 隔天就翻了8倍啊，9倍翻得很好。那么这一次是一个单胎妊娠，很顺利就生掉了啊。那么应该前段时间满周岁，他的妈妈就把这个小朋友的视频发来，是挺正常的。那么第2个案例，30岁未老先衰，这个病人是宫外孕后未病未孕2年，他的抗苗类管激素因为护创他不能录小于符号，检测是小于 0.06， 月经还行，27到35天，经量比较少。那么4年前胎停1次，3年前宫外孕1次，2年前造了影，发现左侧输卵管阻塞并有积水，右侧是不全阻塞的，所以也是有试管指征的，就要赶紧来了，因为这么差的卵巢。第1周期我们可以看到它的 FSH 来了第2天就有大卵泡了，
这个是没有经过预处理的。一般这种卵巢差的，我们前一周期黄体期会给上补佳乐，它刚好来了合适，资料齐全。我们一看有个10×8很大的一个卵泡了，但是基于这样一个抗苗小于0.06，蚂蚱也是肉，对吧？它的雌二醇还不错，144，所以我们就开始启动了，就开始打了，用的是小果，就是我们的金赛恒。那个小只的国产的果纳芬，那么有生长激素，这个病人我们可以看到，他才2天之后 AH 已经干到10以上了，所以我用吸取是打的0.5的，一直打到夜针，在夜针日我们可以看到他的 AH 也是15了，但是孕酮没有大于1，所以我们还是按部就班的取卵了，37小时50分，这样的困难病人，我当天夜针第2天和当天早上取卵会抽一个血，看这个情况，本来我定的是35个小时取，最后慢慢的发现这个人的结果孕酮不升，雌二醇不降，所以就推迟取卵。那么这一次呢，还是比较幸运啊，取到一个卵，生了一个9细胞2级。那么是做了 FF 受精，因为它有妊娠史的。那第2周期呢，同法炮制，然后就继续的用拮抗剂方案。但是这次我们取到一个卵之后呢，它这个卵就，我们可以看到我走了灵活方案 ，ARH 很快就升高，这种病人我也是用的是吸取0.5压这个 ARH 峰的。这次38小时43分钟取卵，取了一个卵，但是呢，这个卵是个多偏，说明卵不好，受了精，你的集体排不出来，没有办法。这个病人也是说，哎，不想再弄了，这么难。然后就好，那我说这么难，那就先做一个宫腔镜，你又宫外孕又胎停，肯定要评估宫腔。评估完了之后，看到有小息肉，还有炎症，那么我们进行了2个疗程的治疗。治疗之后也是做了一个 ERT 激素替代周期，我们可以看到，他11月11号打了黄体酮，16号取材，做出来是5天加21小时。那么这样的病人，我们也是用我直接用的 HRT， 我没有打降条，因为打完降条我回来发现它有宫腔起液，所以后来发现它其实是有隐匿的输卵管积水。那么它那个小积水，我在移植前3天进行了穿刺。这个病人后来你看我们移植的第7天 ，hCG 28还是不错的。这是24年5月5号，他的宫内孕是8周，在他们当地宫内孕8周，然后6月份来我们医院做了 NT 是正常的。那么这个现在是你看这个他的系统 B 超23周加4天的，现在是26周。昨晚上我跟他要了这张报告单，然后查到我这个里面啊。另外一个病人是一个高龄的病人，双方再婚，21年的病人。这个病人就让我确信种珠床肯定是有偏移的人的。那他39，你看高龄，在外院，再婚后3年不孕，那么与前夫有胎停史，再婚3年不孕，外院2周期的试管都没有可用胚胎。第一次是我们看到取到的卵不可用，第2次就是提前排卵了。那么他的做完这个失败之后，还企图想自己怀孕，但是去造了影，发现输卵管堵塞了，所以回头又来找我们生殖中心，我们就发现他有 ANA 阳性，就像刚才孟教授讲到的，其实还有其他的问题，他还有 IGT， 体重偏胖，这个建档的体重都是我们帮他干预过了。你看干预以后，他的 BMI 到了23，1.6米60公斤。我告诉你，你的标准体重够的病人说，身高见105才是你的标准体重，你不能重太多的。我都是以亚太这个 BMI 要小于23来激励病人，要不然你就做不成功。男方呢，与前期是没有致孕史的 ，DFI 高，那这个病人抗苗只有0.21，你看他的窦卵泡加起来只有1个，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开始取卵。第1个周期，我们看一下我们第1个周期，这个病人用的是全 CC 方案，只打了75单位，因为这样的病人你下猛药也没有用，所以我就只打了75单位。你看也很顺畅的打了一个很顺畅的一个促排，36小时取卵。夜针当天它的 ARH 是有轻度升高的，但是我们知道 CC 方案其实它不影响的。我们也统计了这种早溜卵的率，抑制你全程用100毫克很少。我把的数据也给了杨东子老师，有一部分跟杨老师的那个学生做的一样，所以这个病人是达到我们36小时取到了一个卵，还是36小时没有提前取，但是他的胚胎就不好，6细胞，那么并且是因为发育速度慢，碎片也偏多，这一周期就拿去尝试养囊，挺幸运养成了 4BC， 反正 Day6的。第2周期也走了全 CC 方案，我们可以看到这次我把接能量率有增加，它第2天来的时候卵泡就有9×8的了，比较大的了，然后只打了5天，然后取卵的时候，我们看到大卵泡有一个达到18，有一个到了16啊，那么最后2个卵取到了，有一个是空透明蛋，另外一个是个6细胞3级，只是可用，那么只是可用。第3周期就换了拮抗剂方案，也是小剂量启动，因为它的 FSH 比较高了，11点几，我就打了112.5启动。那么适时的添加了这个加尼瑞克，这个病人呢最后取到一个卵，也是，但是就出风了。你看用了拮抗剂之后，出风我们在22小时就抢收，还是抢到了这个卵，抢到之后做的2代，抢到了之后下午去取的卵，也是形成了6细胞的3级。这个胚胎来的就很珍贵。第4周期走拮抗剂方案，
75开打，然后150逐渐的调整。但是这一周期很遗憾啊，取到一个卵了，但是这个卵是一个生卵，我估计是我们的大卵泡没有取到卵，所以我要求我们以前是分组取卵，现在是全科统一取卵。我们因为私立医院就是每个治疗组自己管自己的事情，别人帮我取卵他就不详写，我推断这个大泡是没有取到，取到了是这个1411的，最后是一个未成熟卵。现在我要求他们几管护卵我都要看，这样的话对你下次你用你的 OPU 的时间你可以推迟还是怎么样，或者提前有调整。第5周期用了 PPOS 方案，那么这一次也是，你看它启动的时候 FSH 都是比较高的啊，我也是小剂量打到最后是取到一个卵，但是这个卵呢也不增气，然后停育了4细胞，卵间隙比较大，所以呢经过这样一个5个周期的取卵，只攒了3个胚胎，这样的人肯定是不能够轻易把他的胚胎用掉，对吧？他一个胚胎珍贵高龄有胎停史、清宫史，所以就建议先做一宫腔镜看，做了以后有散在的充血灶，并且做了这个病检提示是有慢性内膜炎，经过2个疗程的治疗，我们取了 ERT， 也是做的激素替代，这个病人做出来就是完全不一样。他是我的第2个容寿后期的病人，他就3天，意思说Day 3我在黄体头做1天之后加15小时我就得移植，如果在临床上我们肯定不敢，对不对？只有推后没有提前，所以这个病人我们就移了2个 Day 3了。你看我的内膜转化日，太争气的是它没有什么内膜很薄的情况。其实内膜薄的病人我们也做容寿性，我们有一个就发现是容寿后期也生了，所以我的3个容寿后期，因为他是一个宫腔粘连术后的病人，怎么都厚不起来，它撞薄，只要没有再粘连，我就照样给他取，也是反复失败的那个病人。所以因为是珍贵胚胎，我就没有分享那个病人。你看，我们就晚上4月23号晚上11点转化内膜，叫他来医院打针，晚上我们有人给他打黄体酮的，打完黄体酮就把利菌酮吃上，然后隔了1天我们算整时，你看下午2点左右移植，移了2个6细胞3级，第7天14点42，一般第7天大鹦鹉都有门，Day 3的胚胎，Day 5的胚胎肯定是10几20几了，所以这个一看隔日来，你看翻了3倍，14天500多，相当令人振奋啊！就想着怕他胎停有 ANA 阳性，所以风湿免疫科会诊也不可少，继续控制体重。这个病人最终是活产了，你看是一个产前助产，3200克的孩子，今年的1月份生掉了。所以我们中心呢，也像刚才孟教授讲的，我没有那么早，最开始有试用的几个名额，对，有几个试用的名额，好像是6个，我觉得还是查出来有问题的。那么基于这些病人来的都失败次数多了，没钱。所以我就到了21年，我逐渐接受了这个，我就从21年6月我们送的比较多了。你看有送了262例，最多的一例是外院移植13次的，222例已经去移植了。其中你看我们的瑞福病人送的多的88.5，有珍贵胚胎的我就送了30个啊，30例珍贵胚胎的。我们看到这个算我没有把珍贵胚胎拿出来，珍贵胚胎我们算了一下，因为还没移完，输液的妊娠率也是70%左右，其实很好的，因为他们多少内膜是有问题的，特别是月经不调。你的孕激素的作用不充分，那么你这个内膜的变化就是非比我们正常啊。所以总体来讲，我们的临床妊娠率是58.64%，这是自身对照。那我觉得我没有像王琼教授还有孟教授他们做了其他的对照，但从我们自己中心的自查来看，成功率就是大体的，在我们没用 ERT 之前，那么因为我们中心的这个胚胎的质量还是比较稳定的，我们妊娠率一直在我们云南省都是数1数2的啊，就还是不错。去年我们做了2500个周期，我们的平均的妊娠率61.5%，就在于我们的一个是实验室，一个是我们的血管移植，我们用的比较多。我觉得血管移植是一个好的办法。那么这些病人呢，我们比较了一下，比我们平时还是要多15%左右的妊娠率的，我觉得还是很不错的。就像孟教授讲的，哪怕一个人，对我们病人来说，特别现在疫情之后，大家都很穷了，那么能够勒紧裤腰带，又不是买小白菜的钱，都要花3-5万，起码要2-3万才能做到1个周期的试管。所以我们中心检测的偏移的很高的，你看。说明我送检的人是对的，对吧？偏移率有将近70%的啊，偏移的。然后容寿前期的都这么高，容寿期的只有30%，也就是我送检的人确实他是有问题的人，我们来送。所以就像刚才孟教授以及王教授前面提到，我们什么样来做，这是一个我们还要再研究的。而容寿后期我们有3例，这3例都怀孕了，有1例就是内膜薄的，我照送，因为我觉得他失败的次数好多，这样的反复的这种操作炎症对他的种植疮会不会也是有影响的？你看我们的偏移率有70.61%的，所以一个就是容寿性的影响因素很多，为什么结果出现这一差异？我觉得跟这个是有关系的啊。再加上我们可以来看到，其实有的病人，我们这个病人就是在移植13次的在外院，那么他有个特殊的地方，他是2家医院8次取卵13次移植，他不是不怀，他有生化妊娠。那么再有就是我们可以看到，他自然又怀孕宫外孕，又去青岛找那个保胎的老师去保胎回来，还是胎停了。
那么总体来说，它有一个特殊的情况就是胖，最重的时候68公斤，是一个多囊 PCOS 的病人。那你看月经也是不准的，对不对？所以我们第一周期我们走的全 CC， 我的小剂量启动112.5单位打。那么这个病人经过我们这样一个周期的促排下来，我们拿到了4个胚胎，你看，那么我们有优质的胚胎了，我建议他移植，他就没信心。那么第二周期我们又取，这次只攒到1个胚胎2级，我就跟他讲可以了，我们就做个容受性，容受性回来没有偏移，我又回头来看这个病人，那么他实际在外院16年、18年做过2次宫腔镜，从来没有做内膜炎的评估。尽管我们肉眼看的那个内膜是个 A 型或者 A 到 B， 最后我们做出来它是有炎症的。那么我们经过内膜炎的控制，降调2针，第14次我们参考了那个 ERT 5天加多少小时，我们还是参考了，因为我觉得既然有这么好的东西在那儿，时间点的话，这个病人就1次成功了，已经生了。这21年那个时候我们还没有送检 ERT， 这个病人呢在外院是3取9移，那么也是比较老火的一个病人，也不是不怀，还是移的，怀的胎停掉的。那么这样的病人是不是要做 ERT 呢？我们那个时候没有做，你看我们对他的疾病进行处理，也是用我们的全克罗敏芬方案。我觉得这个方案在困难病人身上非常好，我都是小剂量启动，然后他也是个高龄病人，150单位打到底，后期还减量，因为要等待那些长得不整齐的卵泡。那么这个时候这次取了11个卵，我们还拿到了 AA 的囊胚。那么这个时候那个时候也没有 ERT， 我就凭自己的眼睛。然后，但是我也没有把它推后，因为我发现它的内膜到了我移植日的时候，都已经是一个转化的很充分了，是一个 C 型的内膜，所以这个太主观了啊 ，C 不一定。就像我们看到那些生过的人，不知道其他老师有没有发现，是 A 型内膜，到了我们转化日，它照样是 A 型生过的，然后来第二次来生了2孩或者来移2胎，就发现它的内膜的样子跟我们没有怀过孕或者没有着床过的那种，就是 A 型，它照样着床，所以就让我知道，其实我们不能光用我们的肉眼，有这么好的这个 ERT 的技术，我们就该来用它。所以这一次在我这儿也是第10次，1次就成功了，单胎妊娠已经生掉了。你看22年生的，现在已经有4岁。所以对于其实我们为什么对这个 ERT 有那么多争议，重点我觉得是优质的胚胎才是最主要的。这篇文献大家都看过，2021年。发表在 Fertility Serenity 上，它是基于 PTT， 就像孟教授刚才讲，他们有 PTT 的这样一个胚胎的有些掺杂在里面，我们没有 PTT， 我们就做普通的试管。那么你可以看到，其实真正你胚胎是一个整倍体，你着床的率3次移植有 95.2%， 刚才教授提到以多少次为界，所以这些都是值得我们临床思考的。这张图刚才孟教授也提到，然后王教授也提到，所以其实要获得一个成功的妊娠，我们关注的点很多，但是首先要优质的胚胎，其次这个胚胎和内膜的对话。当我们有优质的胚胎的时候，我们应该想到是不是这个内膜容受性有问题。但是比如肥胖的人，比如炎症，我们都要去处理，处理完之后你再用这个技术，你就更谨慎，你得到的结论可能就更准确。所以 ERT 的应用我觉得还有很多争议的地方，但是我个人认为在珍贵胚胎这个方面，我也应该好好去总结一下我的数据，我觉得确实是值得去推荐的啊。那么这个是我们的团队，我们在我们云南是第8年做试管，16年开始第一例就开门红，后面我们的病人就很多是反复这种失败的，还有这种条件差的，所以在 ERT 你看我从21年开始，这么3年我们就送了262，只是我们组上的啊，这个我们另外一个治疗组他应该也送了几十例吧，对，所以就是这样才能来保证病人的成功。好，我的分享到这里，谢谢大家。接下来有请我们最后一位报告嘉宾非常荣幸的介绍苏老师。苏央银老师是来自于复旦大学是复旦大学博士，是公立常春藤名校，美国加州伯克利大学的唐氏技术学者，是益康医学技术 VP，主持研发单体型连锁分析、自动化与可视化 Mix 胚胎智能评级、子宫内膜容受性时间预测、复杂疾病多基因遗传风险评估等多项技术，在这个顶刊Nature 刊上等杂志发表 SCI 论文30余篇，发表专著1部，主持或者作为项目技术骨干，参与省部级课题10多项，申请国家发明专利11项，是一个技术达人。下面有请苏老师。非常感谢主持人的那个介绍。然后呢，我今天真的非常荣幸站在这里，能够跟大家一起分享 ERT 这个技术以及它目前在临床应用的一些情况。非常感谢前面各位专家的一个经验的分享，真的非常精彩，对于我们来说真的获益良多。然后呢，我在这个听了专家的报告以后，最大的2个感受，第一个感受呢，其实就是非常的激动和兴奋，因为的确这个 ERT 技术真的帮助到了一部分的患者，使他们能够改善他们的临床结局。但另一方面呢，其实一个感受就是我们的压力还很大，因为的确还是会有很多患者他其实并不能从这个技术里面获益，我们其实还有更多的事情需要去做，去试图去提高这部分目前不能获益的这部分患者的临床结局。
下面我就跟大家一起分享一下，就是目前子宫内膜容受性检测技术的一个新进展。我大概会从这4个方面来跟大家一起探讨。首先是胚胎种植与内膜容受性，这是大概的一个背景介绍。就是大家知道，可能要维持一个正常的孕育一个 baby， 它可能需要3个因素，一个是比方说一个好的一个种子，也就是我们要有一个很优质的一个胚胎，它还要有一个好的土壤，那一个功能正常的子宫内膜，同时它的阳光雨露其实也很重要，一个好的一个身体的健康的一个状态，好的一些生活方式等等，它其实是有助于我们去孕育一个健康正常的一个 baby 的。那在正常达孕的一个过程里面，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节点就是我们胚胎着床时，它是否是一个合适的时间点是适合种植的。其实也就是刚才大家经常会说的优质胚胎与具有容受性的子宫内膜同步的问题，在这里其实就是一个种植窗的概念。我们一般的认知里面会说，我们种植窗其实是一个比较宽的，大概可能会有2到3天的一个种植窗的一个窗口，等待这个胚胎去着床。但其实对于一些有不良妊娠史的这些患者来讲，比方说像瑞夫人群，其实它会存在一些胚胎的一些种床提前推后，甚至种植窗时间的一个缩短的这种情况。那么我们如何能够帮助这些患者找到一个精准的一个种植窗的时间？所以呢，带着这个临床的这个问题，我们非常幸运跟李教授、李主任的那个团队研发了这样一个压 T 的技术。这个压 T 技术，刚才李主任也提到了，我们其实还是经过了一些的改进和迭代的一个模式。其实我们刚开始产品出来的时候呢，其实是采用3点采样的一个方式。那一个患者他需要在当个周期去在分娩前期、中期和后期，他经过3次的采样，才能够最终达到他什么时间点是他一个适合容受的一个时间点。那这种其实对临床应用来说是比较麻烦的，因为对患者来说也是比较痛苦的。那么他经历3次活检的一个操作，后来呢，就是我们其实也是基于目前这个3点采样的这个数据，这个数据其实非常宝贵，因为患者要去采到他3个周期、3个时间点的数据是非常宝贵的。那基于这样的一个数据呢，非常宝贵的数据来源，我们其实在技术上进行了一些迭代和优化，从而是可以实现说，我只要在理论的分娩中期1次采样，我们就可以给出说你的一个大概的一个时间窗是怎样的。那我们目前的时间窗呢，也能够精准到小时级别的当然它的临床价值，刚刚各位老师也有了一些分享，我们也会发现，其实这个以精准小窗的去移植呢，其实对于某些患者其实也是可以更获益的。那解决了这个精准小窗的那个预测去指导移植以后，我们其实还是目前也会发现说，即使它对一些患者它是有获益的，有些患者达到了一个正常成功的一个妊娠，但是的确还有一部分患者他其实还是一个种植失败的一个状态。那这部分患者我们能不能给到他更多的信息去指导他下一步的一个治疗？所以呢，我们在这里，在今天我等会跟大家要分享的是，就是说我们基于目前压 T 的一个结果的基础上，我是不是还可以给出一个更多的提示？比方说一些子宫内膜功能异常，或者一些其他的一些 hint， 给到临床的医生说，我接下来可能比方说压 T 指导移植以后它失败了，我接下来是不是可以有其他基于你的提示，我可以有一些好的进一步的一个治疗的方案可以给到这位患者，帮助他助孕。然后呢，在进一步的基础上，其实我们刚刚李教授也提到，就是我们在无创的检测，比方说用宫腔液、用宫颈脱落细胞等等，以及快速的检测，比方说用 qPCR 的方法，还有 ONT 的这种3代测序，因为3代测序的话，它可以边测边出结果，它非常的快。那在这个上面，我们其实也做了一些研究。刚刚李教授也提到说，我们利用宫腔液的样本，然后用 qPCR 的方法，目前我们其实已经可以实现一个无创快速的检测，去指导它当周期的移植。那这一块呢，只是目前我们方法学做了一些验证，但是临床的应用呢，我们现在还是可能需要进一步的探索，去找它临床有效性的证据以后，我们再去应用到临床。所以我们做这些的努力的最终的一个目的，其实是希望我们能够有一种无创的快速的一个检测方法，去检测内膜容受性的方法，去指导胚胎当周期的移植，这是我们最终的目标。但我们现在还在路上然后呢，第2块呢，我们就是想讲一下，就是 ERT 技术和临床有效性的一些数据就是其实也是为了去评估目前 ERT 它的一个临床的一个价值我们设计了这样一个真实世界的一个对比验证的一个临床研究，其实就是主要是用做 ERT 同期呢采集同期的一个常规 FET 作为对照，我们去探讨这个 ERT 它是否能改善反复植入失败患者的临床结局那我们的干预方案也是。刚才各位老师也提到，可能是 HRT 的这个周期方案，可能对它达到精准的小窗的预测，可能是会更为有利的。所以我们的干预也是 HRT 加 ERT 加个性化的胚胎移植纳入的样本量呢，大概是300例的 ERT 的一个试验组，然后大概纳入了600多例的同期对照这是我们大概的一个主要的一个结论。
我们从这个数据里面可以发现，就是这是我们匹配PSM 匹配以后的一个数据。我们可以看到，就是相较于常规的 FET 方案，那 ERT 的这个方法呢，它其实它是可以在宫内的胚胎种植率、临床妊娠率以及持续妊娠率上是有一个明显的一个显著的一个促进或者提升的一个效果的。大家可以看一下这里的一个数据。然后呢，令我们感到比较意外的是，它在自然流产率上也是有一个非常显著的一个降低的一个作用。这个其实也是提示我们，可能对一些复发性流产失败的这些患者，它也有可能是由于一些内膜的一些因素，可能因为大家可能常规会说，哎，它可能是胚胎的问题、免疫等等相关的问题。那在这个结果里面，其实提示着可能对一些复发性流产的这些患者，它也有可能也有存在一些种植窗的一些稍微的偏移，导致了它一个可能是在它窗口的一个边界的区域，导致它种植不牢，出现了一个流产的这样一个临床结局。然后呢，我们进一步做了一个移植失败次数的一个分层分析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它大概是移植失败次数2次、3次以及4次以上的情况下呢，其实用了ERT 后跟常规的 FET 周期去比较，它其实它的临床结局还是有很明显的显著的改善的。但是大家其实也看到这样一个趋势，那随着它移植失败次数的提升呢，它的临床妊娠率在不断的下降。其实也提示着，可能这一部分，特别是对于种植失败次数非常多的那些患者，他除了那个窗口的问题以后，它其实还有其他更多的问题，是可能是也是导致它不断的种植失败的一个因素然后呢，我们其实ERT 目前自2018年上线以后，其实在目前多个中心进行了一些临床的应用，那也有一些临床有效性的一些数据呢，在一些公开的杂志上有一些发表。那这些数据其实基本上都是支持 ERT 它是一个临床有效的这样一个工具，它可以显著改善 RIF 人群的一个临床结局的然后呢，其实我们可能就想探讨，因为的确刚才说用了 ERT 以后，对于 RIF 人群来说，它大概可能会它的临床妊娠率可能会在50%几，那有些可能会达到60%甚至更多的情况，但的确还是有一部分患者，他用了 ERT 以后去指导胚胎个性化移植以后，他还是没有种植成功。那对这部分患者，可能患者他对这个的期待很高，但是他最终还是没有达到他的预期，那我们该怎么办？所以呢，带着这个问题呢，我们其实也想进一步探讨说，哎，你有可能当然是种子的问题。那如果我们种子问题也去排除以后，内膜是不是除了窗口以外，还可能有其他的一些问题，是会导致一些种植失败的一个问题？所以呢，这可能是一篇下面都没有出来anyway， 点一下吗？没有显示全。显示全缩小吗？没关系，算了，其实就是说，除了影响内膜功能的一个内膜的因素，除了内膜种植疮，其实它可能还会涉及到各种方方面面。比方说，那子宫内部它各种细胞类型，比方说上皮细胞和间质细胞，以及各种免疫细胞之间的一个同步以及相互转换的一个问题。那各种子宫内膜形态的一些特征是否异常？那激素应答是不是有一些非常异常的一些情况存在？还有，其实会涉及到一些遗传上的一些因素，比方说会导致一些细胞粘附、血管生成、免疫应答等等相关的一些基因的突变，会导致它出现这个子宫内膜功能受损的这些情况。然后呢，今年刚刚应该有一篇Fertility and Fertility 上面早上也刚刚发表了，他们构建了一个子宫内膜功能异常的一个预后模型。那他们其实也是试图想去看说我对于一部分人群，他也是用转录组的方法去找到了一些 marker， 然后去预测说你这样子的一个特征的一个内膜，它可能提示着它会有不良的临床结局。那有一些特征呢，它可能是一个好的临床结局，所以它会有一个差的预后和好的预后的这样一个结果。然后从这些简单的数据其实来看呢，就是他们也会发现说，内膜种植疮移位的这些患者，其实往往也同时合并有一些临床结局预后不良的这种情况出现。然后呢，就是在讲到内膜功能的时候，其实还有它可能是跳过去的，就是子宫内膜免疫的这一块内容。大家现在这个也是这块的研究也是非常多哈。其实总结起来，其实就是想说，合适的一个内膜免疫的一个稳态呢，它其实是保证胚胎种植成功的一个非常关键的一个因素。然后呢，其实我们这里也想探讨，就是说大家知道那它这个子宫内膜它是由各种的细胞类型组成的，比方说像这里是一个上皮细胞，这个是个间质细胞，这里都是一些免疫细胞等等，就是它有不同的细胞类型组成。那这些细胞类型在胚胎的一个对话
种植进去的一个过程里面，它其实是发挥了非常重要的作用。比方说像上皮细胞，上皮细胞它其实是一个，其实我们也可以把它叫做有些把它叫做是一个分泌细胞，它可能会分泌各种的细胞源性因子各种营养物质，它去一个是通过它去跟胚胎交互对话，去传达信号。另外呢，它其实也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免疫的屏障，有了它一个比较正常的一个上皮细胞的一个状态，它可以把这个内膜保护起来，免受一些不良一些感染等等的一些因素等等。它就是像上皮细胞，它其实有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作用。而间质细胞呢，大家会有些研究也会发现说，上皮细胞和间质细胞的一个转换，其实是会导致一些异常的一些内膜病理的情况出现。比方说像子宫内膜癌、子宫内膜异位，它其实就会发现说，上皮细胞和间质细胞的一个转换出现了异常，才会导致这样一个不良的一个内膜病理的一个情况出现。所以其实这里想表达的意思就是说，其实不同的子宫内膜细胞的组成，一个合适的一个组成，它其实是维持正常的内膜功能一个很必要的一个条件。那带着这些问题呢，我们就想去思考说，哎，我有没有一个比较经济有没有一个方法，我可以利用我们目前 ERT 的一个数据，我可以把这些内膜细胞里面不同的细胞组分以及它的组成占比等等解析出来，从而在我们拿到种植窗的信息的基础上，能够拿到更多的信息。所以呢，我们这里目前这样一个单细胞类型的这样一个去卷积的方法，其实目前研究的非常多。它最开始的应用其实是在肿瘤领域。它的大概的逻辑是什么样呢？就是说，我们其实目前我们有很多利用高通量的这种单细胞测序的方法，它可以拿到每一种单细胞类型它的一个所谓的信号矩阵。去卷积的一个方法，就可以去把我们子宫内膜里面含有哪一些来自于外周血免疫细胞的一个浸润的一个状态，就把它解析出来了。比方说像在这里一个个的其实它是一个个的不同的一个免疫细胞，它在子宫内膜组织里面浸润的一个情况。那我们承认是想说，哎，那我自己解析出来以后，因为这个方法只是一个工具，它解析出来的这个数据有没有临床的一些意义，或者生物学上的一些意义？然后呢，我们就去比较了两组的一个数据，一个呢是慢性子宫内膜炎的一组数据，还有一组呢是没有慢性子宫炎表型的这种数据作为一个对照去做了一个比较。然后我们就会发现，哎，它的那个在慢性子宫内膜炎里面，它的降细胞的一个占比，它是显著要高于对照组的。然后这个数据大家也可以看一下，因为这个降细胞呢，其实大家知道慢性子宫内膜炎它的一个很典型的一个表型，其实就是子宫内膜组织里面它有一个降细胞的一个浸润的一个现象。同时呢，我们再去诊断慢性子宫内膜炎的一个金标准，也是用的是降细胞分泌的 CD138的一个免疫组它的结果去诊断慢性子宫内膜炎的。那我们这个数据结果其实还是跟目前常规的临床的一个诊疗的一个方法，其实还是相对比较 match 的，就是我们在慢性子宫内膜炎里面，我们用我们的去卷积的方法解析出来的这部分降细胞占比，其实是要高于没有慢性子宫内膜，就是我们用目前临床金标准判断没有内膜炎的一部分患者，它是有明显的差异的。然后大家其实可能还会看到一些异常的点，这些异常点，这个 control 里面其实是我们目前常规免疫组化诊断出来它是没有子宫内膜炎的这部分人，但是在我们的数据里面会发现它的降细胞负极是有明显的提高的。这个其实可能也提示着我们可能像目前用宫腔镜以后采集那个免疫组化的话，因为免疫组化目前它的个数其实个人主观的一个判断5个还是10个，其实还是有一个标准上的一个不一致的一个情况。所以我是在想象，对于这一部分，如果真的在我们的数据里提示它是降细胞负极明显高的情况的话，是不是如果当它还是用了 ERT 以后还是种植失败的这种情况下，是不是也是可能会怀疑它有没有可能是有一些慢性子宫内膜炎的一个状态，去给予一些可能相关的，比方说抗生素的治疗，是不是可以做一些改善？当然，这个可能是要跟各位医生是不是可以做一些这样循证医学上的一些探讨哈。然后呢，我们其实也去看了一下，那这个浆细胞的负极占比，它跟临床结局的一些关系。那我们这里其实有2组啦，这一组其实是浆细胞负极比较多的，就是浆细胞负极比较少的。它的临床结局，目前的样本量来看，它还没有做到统计学上的差异，但是它的临床妊娠率还是有一个非常明显的一个下降的。然后呢，我们其实还想再进一步去看一下 NK 细胞与临床妊娠率的关系它呢目前主要的呈现的一个状态呢，就是说它在内膜 NK 细胞它的量是处于大概中基的一个情况的时候，它临床结局就是68%是它临床妊娠率哈，是一个相对比较更利于妊娠成功的一个范围。但是它太高或太低，它可能就并不很可能就并不好。但是呢，我们这个 NK 细胞其实目前还是非常粗的，因为其实真正在子宫内膜里面，目前我们已经可以把 NK 细胞解析出是 NK1、2、3，它是可以有更细的亚型，所以这一块我们其实是需要有更多的数据去支持的。
然后呢，我们想进一步再去看一下说，各种我们解析了免疫细胞以后，我们是不是还能够去解析它的不同的细胞类型？比方说上皮细胞、正上皮细胞、间质细胞、内皮细胞等等，就是我们其实已经拿到它的不同细胞类型的一个特征矩阵，然后就用我们常规的 ERT 的数据，我们常规子宫内膜活检、常规的逆转录扩增建谱以及测序以后拿到的全基因组表达谱，还是利用这样一个算法，去把我们采集到活检组织样本它的不同细胞类型解析出来。那从这个数据看，大家可以看到，在我们目前 P+5或者说 LH+7这个理论分泌中期采集，用我们的采集方法采集出来的它的细胞类型的组成是无纤猫的上皮细胞占比是最高的。那 stroma 就是间质细胞是其次的，这个大致是我们解析出来的一个数据。那我们就想看一下，那这个解析出来的数据它有没有一些生物学上的一些意义？我们就去比较了一下这个解析出来的细胞占比跟它临床结局的一个关联。令我们比较意外的是什么？就是说，如果它的这个 level 50%是如果它的无纤猫的上皮细胞占比小于50%的时候呢，我们会发现，这里样本数可能没有呈现哈，就是我们会发现大概有8例的患者它是处于50%以下的，然后我们会发现它没有一个都是怀孕成功，就是这里会看到临床结局是非常明显的下降。然后呢，在如果无纤猫的上皮细胞占比小于55%的时候呢，大概这里应该会有11例的一个患者，然后只有1例达到了临床妊娠，其他其实都是没有临床妊娠成功的。那后面呢，其实就是不同的 cut off 呈现下来出来的一个数据呢，其实都体现说无纤猫上皮细胞占比比较低的时候，其实它的临床结局是会受到影响的。然后我们加大样本量，我们再继续去看了一下，说不同的无纤猫的一个占比的区间跟临床结局是不是真的还是呈现这样一个特征的。那我们可以看到，从无纤猫占比细胞小于45到50、55到50到55等等，随着无纤猫占比细胞的占比的上升，它的临床妊娠率呈现一个显著上升的一个趋势。所以这个其实就提示我们，因为无纤猫上皮细胞在本身它的理论上，它在内膜的生理功能上，其实它是扮演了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然后我们这个解析的结果方法呢，其实也提示跟临床结局还是有一些比较明显的关联。所以我们在想，目前就可以从这样一个数据来看，就是在我们把65%的一个无纤猫占比细胞作为一个 cut off， 其实去提示说，如果小于65%，它的临床结局可能会受到一些影响。那当你种植了用了ERT以后，它还是种植失败以后，是不是可能可以有一些其他的给到医生一个线索？我们可能接下来可以用一些其他的一些治疗方案去改善它目前的这样一个状态。然后呢，我们进一步还去解析了，用同样一个方法，我们就想去解析说它在增殖期和分泌期上，我能不能去很好的精准的把它解析出来。那这个的话，目前我们其实已经知道了典型增殖期的它这些都是纤毛上皮细胞的它的细胞亚型，我们已经知道，就在典型增殖期里面，像这个 SOX9 这种增殖期的 SOX9 的亚型，还有 SOX9 的plus 加 LGR5 的 minus 这些细胞亚型都是在典型增殖期里是存在负极的，而在典型分泌期里面，这些像腔细胞、腔上皮、腺上皮，它都是在典型分泌期里呈现一些负极的情况。我们通过这样的一个细胞亚型的一个特征，我们还是同样用我们 ERT 的数据 ，ERT 我们有采集是增殖期采集的样本和分泌中期采集的样本，这2组样本去看，用我们的方法一解析，的确在增殖期的样本里面，这些典型增殖期分泌的细胞亚型在我们的增殖期样本里面呈现明显的一个占比上升的一个趋势，而在分泌中期里面，典型分泌的那个细胞亚型的这种细胞占比就会呈现明显的高。这其实就可以提示用这样的一个方法，就是我们其实可以识别到某一些患者，比方他用分泌中期采样过来去检测，你发现它其实还是一个增殖期的样本。其实这个就非常罕见，其实也是提示着它的这些它的内膜转化其实存在一个非常明显的异常了，因为已经到了分泌中期了，它还是一个增殖期的一个状态，所以其实也是提示它内膜转化可能存在一些功能上的一些问题所以呢，就是我们其实可能目前就是想用这样的一个方法，可能在窗口的提示的情况下，给出一些更多的一些 hint 一些线索。比方说，但是我们接下来该怎么办呢？如果我们提示了免疫的异常，或者内膜细胞像无纤毛上皮细胞它组成有异常，我们应该怎么办？所以这个其实我们现在是希望各位专家，可能临床医生也是一起去探讨，或者我们可能需要拿到更多的循证医学的证据，比方采用一些什么样的一个治疗方案，可能给患者更多的帮助。比方说像我刚才上提到的，如果我们真的在我们的数据里面提示它是一个浆细胞明显增高负极的情况，那么有没有可能它还是一个疑似子宫内膜炎的一个情况？有没有可能给予一些抗生素的治疗，去改善它目前就是目前的一个临床结局然后呢，如果我们提示一些免疫细胞的一些异常，是不是可以进行一些相关的免疫治疗？如果比方说提示一些无纤毛上皮细胞的一些占比异常的时候，我们有没有可能
采取一些间充质干细胞治疗的等等的这种方法。当然，所有的这些应用可能都需要基于一些循证医学的证据，可能我们还有很多的路要去探索和研究。所以我们接下来做一个小结哈。就是第一个呢，其实刚才各位老师也提到，然后我们的单中心和多中心的数据呢，都其实是提示 ERT 是可以显著改善 RIF 人群的临床结局的。然后呢，像单细胞去卷积的这样一个方法呢，其实目前是不需要单细胞测序的，因为单细胞测序像石城 Genomics， 它的成本代价都是非常昂贵的。那我们用了这样的一个方法以后呢，在我们 ERT 的数据里面，就是常规的 ERT 的一个检测方法下，我就可以给出各种细胞类型的一个组分的一个情况，它是否有异常。然后呢，我们的数据去提示呢，无纤猫的上皮细胞、浆细胞等等的细胞占比异常，它其实是提示着不良的一个临床结局的一个预后的。第四呢，其实可能会主要的就是目前我们只是作为一个工具，可能我们给不了具体的一个临床诊疗的建议，但是呢，我们其实是想跟各位专家探讨，就是说在 ERT 指导一致还是没有怀孕，同时呢又提示内膜细胞占比异常的时候，我们是不是可以结合一些临床实际各位专家的一个经验，去给予一个下一步的一个精准治疗的一个干预措施，最终能够让这部分还未怀孕的患者最终能够大孕啊。谢谢，我的汇报就到这儿，谢谢。